大家好，后市真的是一个很大的地方呢。你是谁啊？好问题，我是谁？我为什么在这里？我出生的意义是什么？我们一开始就要这么哈扣吗？请问你要不要跟大家介绍一下你是谁啊？哦，原来你是吉彩天会啊！原来是游戏精灵啊！你好啊，吉彩天会啊！我没有截取到你的声音呢，我好烂哦！怎么会这样？等我一下。来了。好，重来吧。你是谁？你好，我是吉彩天会，原来是游是吉戏精彩天灵。会啊！对，你是谁？我是吉彩天会，没有啦，我是陈火蛇。你好，你好。还是我们就不要假装这么不熟好了，这样其实蛮尴尬的。怎么会这样？好好笑哦。那请问你最近有什么要宣传的吗？没有啊。好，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没有了。大家拜耶，下班拜，下喽，班。耶。那我想想啊，因为我们今天一样是就是这个节目有很多种打开方式，然后里面最正宗的方式就是完全不准备，两个人就来想到什么就讲什么，所以我们今天是走这个最原汁原味的尬聊。那是没有错。那是没错啦。对，所以我就有想啊，如果我们等一下突然不知道干嘛，我们就可以玩个接龙还是怎么样的。这么烂哦。这么烂吗？等一下，我们有要没有啦，跟大家打开玩笑。招呼吗？要吧，要吧，这么多好，可爱的小宝贝们。我是不会这样叫我的观众，但是也行，就是各位可爱的小宝贝们，你们好。这个人刚刚刚开始跟我连线的时候，在那边跟我玩气泡音，你要不要表演给大家看？大家好，大家好。超强的，我好像就发不出来，还是你用气泡音叫他小宝贝？就小宝贝来了，小宝贝。乌鸦，乌鸦。有了啦，有了啦。我也会啊，努力一点还是做得到的。哎，那，霸总，我现在是霸道总裁。那我是那什么女佣哦，还是什么东西？你是女优。还是我要当男二？但我没有我们没有女主的部分。女主的部分后面抓一只。后面抓一只，那不是你的分灵体吗？你要自己演那么多角色，我是不反对啦。没有啦，开玩笑啦。哎呦，那么对累啊！后面怎么那么多只在那边飘啊？是怎样？我怎么知道？我就觉得哦，这个环境，然后我刚刚一走进来，哦，真的是很 fancy、很高级耶。然后我就点了一杯饮料，看我手上还有一杯珍珠奶茶。哦，你看得出这个是一个饮料店的背景嘛？虽然我高斯模糊开得非常重，但是看得出来啊，咖啡太厅吧。厉害，不愧是我们最强的这个游戏精灵，太厉哦，害。我还以为你要说我很熟悉那个模糊。什么意思？就是模糊、高斯模糊跟动态模糊啊，非常熟悉。熟悉到半夜想到还会怕这样子吗？屁啦屁啦，没有，就是我说的意思，就是我你很常常用用嘛这些功能。对，大家如果看到那个封面也是，终于有人发现了。我还想问大家，今天阿慧有没有哪里不一样？白灵发现了，你的头上长了一根。哦，就是我就是
这是我今天入境睡醒，随俗然后就有一根，所以直直的听起来，放我头听起来上，是很多女孩的梦想。我可以这样讲吗？好像不行我不是的天要坏掉了。我有听过一些女性朋友有这样的梦想，希望睡我还醒就好啦，其实。有一根那个精致的香氛蜡烛送到她身边，那也不错啊。不错其实我平吧？常都会点香氛蜡烛。真的哦。嗯，我之猫咪不前也有在房间点过，的时候。但因为没有是的，买新的，所以就没有了。对，我今天是火会。你这是火会，好，你是火会，火会，听起来很像后黑，火会。后黑，太棒了。那请问天慧平常喜欢喝什么饮料呢？我喜欢喝，我喜欢喝，但不能喝珍珠奶为什茶，么不能喝？我会心悸啊。哦，那嗯，你一定也不能喝咖啡耶，对啊，太可惜了，因为我我只超爱能喝，喝汽水、果汁、冬或是瓜茶，冬瓜茶好像也不错。你是红茶、绿茶也不行，就是有一点咖啡就都因就不行。不行，完全不行。珍珠冬瓜可以，然后珍珠冬瓜鲜奶赞，因赞，为可以代替珍珠奶茶。听我喜欢喝起来是不错。奶的。哦，那不要加茶，那是珍珠鲜奶，对，珍珠鲜奶很赞啊，是也不错。很赞啊。那种黑糖味比较重的，就是真的。但是我现在对珍珠好像还好，我喜欢喝那种，可能因为我比较没料吧，我喜欢喝没有料的茶类。你要这样说自己耶？我就是照三餐在自我贬低啊！难道我要贬低来宾吗？我是不太敢啦，你这样子大家都会离开你的，不要做这种连事情。你都会离开我。我意思说，连来宾没有错，都会直接转身离没有错，开。我会离开你，转身离开，有话说不出来，是这样唱的吗？什么什么珊瑚海，是珊瑚海吗？是珊瑚海，不然是大海大海江大海吗？我不知道，其实我不知道中文，我不知道他的歌名是什么，我只知道这一句。你说哦，对对，那个最近的新的流行的梗转身离哦，开，分手说不出来，好像就你有叫珊瑚话说不。海吧？对，什么爱什么什么珊瑚海我不记得那个。大家都说是我会懒珊瑚海，没错，那很好。好，可以吧？我觉得这个唐突歌回也是正常的我们这个游戏精灵当然要不是就是唱歌要这样接梗吗？要接什么歌？就是能用唱的接梗就用唱的接梗啊，好，那我们今天的挑战内容是吗？没有错。我突然想起来，在好几集之前，好像也没有很多集之前，我说要把那个纳五科林变成纳五科林 Plus， 然后就是每一集要去偷来宾的偷来宾的什么？偷来宾的口头禅哈，但我要观察一下才偷得到，我现在还没想那到。你来观察一下。好，上次的来宾的口头禅，我们上在次上一集是完接龙全没有吗？讲到。上次是接龙吗？还是好啊，其实也没什么好接的了，其实我我觉得口头禅这种东西很有趣耶，有一些口头禅就是会传染，你有没有这种感觉？有？就是确实，这个真的传播力超强，确实啊，确实有时候就是对那啊，确实，你的朋友常用，你就会吸收它，你就会跟着用。那确实。但我好像直播的时候比较少用到，但我其实生活中哦，跟火嫂讲屁话的时候，我自己蛮常用到这个口头禅，就是喂，很中意的吐槽自己。喂，对喂，已经是好几年前的东西了吧？完喂，了，这是我跟那个你好上次的来宾老学的，哦。我跟我前上啊，司学，是他老，不是我，好不好？我刚刚在看上次来宾魁宇嘛。不是啦，那个因为后面还有一集，那一集那个后面还讲了很多不可以讲的，我还没把它剪掉，他现在锁啊，私人了，不然死掉。哦，哦
哦，不是我乱讲话，是来宾乱讲话。所以如果你乱讲话的话，我们这一集也可以锁私人哦。哎呦，哎呦，哎，不要啦，不要乱爆破。喂，还会重一摔，哦，我应该可以啊。哦，你这个摔的有点大哎。这个重一摔，真是灵巧啊，不愧是游戏精灵。哎呀，很适合上哎呀综艺节目。哎还有女装啊，对对对，有讲到我女装的事情。啊我的观众其实应该比较有跟台都知道啦。你不知道吗？我以为我们很熟。我不知道哎，你真的不知道之前你有一段女装时期是不是？也没有时期吧，也就几天，就是几天，也不是连续的几天，就是穿过几次这样子啊啊。原来是这样哦。对啊，就是这样子啊。我知道了。哇哦，这还真是有点难接。我等下就要发推特，真货蛇说他女装癖。这还好吧？这个现在都已经2025年了，穿女装可以也不啦，是什么大家这边说哦，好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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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要看，我要看。对啊，平常都会讲说什么好香快可以穿比基尼吗？我要遮哪里？其实我平常，你这样一讲，不就是我平常全裸吗？不能这样问呢。你不是本来就你有穿衣服啊？我突然想到一件事情，我没有要转移话题，因为这是有关的事情。我只是想到有养猫的朋友们啊，就是会不会觉得猫咪有戴项圈跟没戴项圈就有那种从有穿衣服变成全裸的感觉？没有，没有吗？只有我吗？因为我会给猫咪穿衣服，很冷的时候。哦，所以就是有穿衣服就是有穿，然后没穿只有项圈就是半裸这样子是的，啊。那半裸应该是比也不能说全半裸，更就是有带东西啊，就是有记哦号啊。对，我的想法就是有记号。如果他今天突然大地震，窗户破了跑出去我还有道理是找得回来，就是有那个记号，我就把项圈当一个记号。哦，确实没有完全没有项圈就会被当成是流浪猫这样子对，啊。那倒是真的也只有我吗？只有我吗？只有我不可能。只有你。不是白灵在说什么？人有戴项圈跟没戴项圈也不会差这么多。白灵有看过人没穿衣服戴项圈的样子哦？啊，是这样子哦。对吧？不然他怎么提出这个？啊，这还真是这是城里人，还真是见多识广。我知道了，那你知道了，我知道了。白灵平常喜欢这样子。原来是这样。为什么啊？到底为什么？不是他没有说他喜欢呢、说不定他看了之后觉得说不定，哦，怎么可以？人类怎么可说不以戴定他在项圈？家里都只带着项圈。哦，你知道的有点多哎。我说不定嘞。不是你不要把这个可能性塞到我的大脑里好不好？我不想知道还可以这样吧？子。还是白灵会穿着衣服带着项圈卖卤味？我觉得有穿衣服的话，其实就突然正常很多。他看起来就很像只是比较酷的然后 choker 而已。choker 对呀、因为我也有这还好吧种，但我还没有穿出去过。你说 choker 对啊，我不太知道要怎么搭。哦，我现在的衣服都太可爱了，不太适合。我有一个粉蓝色的 choker，就跟我的袜子颜色一样。粉蓝色那听起来也蛮可爱的啊。对啊，中间是爱心。那因为我比较喜欢我自己比较喜欢的就是黑色那种酷妹的那种风格。哦，你是酷妹啊？酷伪娘，对。你是酷伪啊？就是所以你都穿这种风格的？也还好但是会想戴choker就会戴那种黑色的。哦，我印象中你不是很高吗？
还是人的时候，也没有到很高吧，就那你总不可能是宝箱怪的时候才开始穿女装的吧？啊，对啊，宝箱怪反而不太穿得了诶，当然是还是人的时候啊。那时候也没有很高吧，就是也不矮不矮，但是我不会觉得自己很高可是你不是也要变回人了吗？啊。对啊，是要变回去的，变回去的时候完全没有女装的要素，大家可以不用太期待。切，不看了不看了。啊，好啦好啦，是不是？那你是要逼我当场立 flag 什么几千订女装这样子哦？你那干也不爹啊？是不行呀、也不是不行啊。我真的是很会做球。我想一我们现下在谁比较高？我只有30公分。啊，那我不就只有10？不对不对，我目测好烂哦，20吧。对啊，啊，不是，你你那你知你道宝只有几箱怪其公分？实就是可以变大变小。我可以变苍蝇这么好哦。对呀、很方便吧？嗯，好了，我们还是维持20公分左右。我的观众超美女装过分的，最近什么嘞？就是我问他们有没有想要我的周边做什么，然后他们说可以做那个厨余桶，太过分了。超过分的厨余桶。不过对啊，感觉宝箱里面喂，找到的食物也是厨余了吗？放不了那么久。不是啊，不是啊，就是宝箱通常不会放食物，但重点是，如果这么可爱的造型的厨余桶也不错吧？我们今天的节目就没有了。呃呃我只是突然觉得啊，我这个嘴巴这边这个凹槽也蛮像烟灰缸旁边会有那个靠烟的。啊，你说放烟，对，完了，不行啊，我应该是不会出烟灰缸这种东西，因为没抽烟的人根本就用不到。就是也不要抽烟啦，抽烟 抽烟伤身体 bad bad ，bad bad，没错。啊，很烦哎、我刚刚突然想到我很烦哎、什么意思？什么意思？为什么？谁很烦？还可以怎么了？对啊，存钱筒，哎、你可以舌头做中间那个凹槽，可以放零钱，然后让它滚进你里面。哦，好像蛮可爱的耶。对啊，还是还是我就不用你可以用那个出那个存钱筒了，你就直接把我当虚拟3D 存钱筒，存印到我的绿表机，界里面，我会帮大家好好保管。而且也是可以啦，也不是不行啊，也不是对啊，也不行啊，不是不对吧？行啊，看大家的心懂内，意哦，快点，懂内。好爽啊！反正数位乞讨就是有一个快乐。你看他的资讯栏说他在后世被骗，急需用钱。对对对，真的急需我是打多少5万哦，对5万，哇太棒了，靠！我也想要5万，大家都一想吧？千元吃饭4万，1万吃，1000吃饭4万2买 iPhone 16 Pro Max 跟家人联系，没错，7000为一些漂亮的图。大家如果想看漂亮的图，可以围一下那7000的部分，但我先拿1000去吃饭。哎、说要介绍我应该是只有那个，我最近要想做2.0的哦哦募资，哦，然后还是我募资文案写这个啊。你写啊，你看会不会有人懂？你再告诉我。4万2做2.0模型，然后嘞，剩下的还有7000要干嘛？之前之前做那个委托 PV 的图啊，然后 PV 我自哦，己做，好像其实可以耶，这个蛮合理的。啊，1000吃饭以前拿去做周边。啊，那其实我的目标是10万，如果我真的嗯，要把那个翻唱啊什么东西弄出来的话，我是10万。哇，因为其实这，我打算就是还嗯，要出，因为翻唱还要委托就是主视的图，然感后谢白领，还真的存了50块在我这里，感谢谢谢谢白灵，谢。就是我想要那个想说跟着这一波一起，就至少放个歌，啊，你放说就是二点放一首，零造成一点轰动的时候，顺便出个对对对对对，趁啊，那个流量起来的时候，顺便嗯，出一些音乐，然后如果可以的话再打个广告，然后如哇，果的确，真的什么东西都有起色的话，
因为我是真的希望大家就是能够再看到我多一点点。你们听起来快哭了。没有，有点害羞。是这样子，误会了，误会了。真的。我想想哦，好像帮不上什么忙呢。没有啦，就是跟大家说一下，最近没问题，有准没问题。备的事情。剪片你好像也蛮专业的。要专业吧？啊，说到剪片啊，怎么了？怎么了？我最近一直很烦恼，就是去找我之前的那个直播的片段，但是我没有找到好笑的片段可以剪。这的确有点困难，而且我觉得就是自己看觉得好笑，跟观众看觉得好笑会有个落差，所以自己要找其实有一点困难呢。他们都嘛觉得好笑，那他们是不是觉得你很好笑？他们觉得我是小丑。喂，你提供给我的例会里面，甚至有一张就是我们的封面图。对，白灵直接说天会很好笑，这好了啦，我是称今天赞吧？一定要说白灵的好话，因为他买了 Monster Hunter 给我。我今天也要说白灵的好话，因为他给了我50块。太好了，谢谢太好了，白灵成为了我们的共同爸爸，谢让我们谢白灵，变成一家人。让我们变成那个情同手足。我们情同手足啊！虽然我没有手也没有足，但是你我可以有没关系，当你的手跟足。好方便，这就是情同手足的真谛吗？太原来如棒了，此。太棒了！我要去哪里就可以叫你背我。负重加50。哇，直接把我体重说出来，真是太无情了。50块啊！原来是50，好，那还蛮轻的，那其实蛮轻负的。重加50块。我现在身价有50块，今天的身价50块。今天有50块。情对，同手足。这不错，这不错，靠！真的哎，这个太屌了大叔突然来这个梗，防不到哎。啊！这真的是太屌了。那我想想哦，难道我们真的要玩接龙了吗？没有啊，没有。还是我们来爆料？爆料？想不到吧？完全没有，真的没有 say 好，我只是突然想到可以爆一个料。好啊，你爆啊！没有啦，爆我自己的，应该可以讲吧？因为应该比较算是爆我自己的料。没有啦，就是如大家所见，我们刚认识半小时，没有，就是你还记不记得这样？我之前有一段时间我还蛮想做游戏的，你还记得吗？你不是到现在还蛮想的吗？我现在已经学会压抑它了。OK。对，那时候你还记不记得我本来有想要做一个，我不要讲太明确，反正就做一个有点虐待实况组的这种游戏，就是你可以不玩，但是你一定要请你喜欢的实况组或是 VTuber 玩。我有印象，但我忘记内容。没关系，因为那个也不是很重要，只是那时候好像有跟你说到，你既然是游戏精灵，有机会的话，说不定可以邀请你在里面客串，你还记得吗？这个我记得。今天要爆的料就是这个，但是因为我做不出游戏，所以就没有然后了。为什么？为什么？你要用什么 Unity 哦？对啊，我那时候想说，因为我有摸过一点 Unity，然后我就以为我做得出来，但我发现那个我想要做的东西的那个程式比我想象中还要难做，我就觉得不行了。不要难过。就是这个悲哀的故事。一定会好的。好，一定会好，就很像什么什么互助会之类的。有有他手上拿着蜡烛，然后坐在彼此旁边安慰对方。那还蛮有气氛的。然后有个人手上有饮料这样子，喝给别人看，好残酷。一定会好的，一定会好的。对 ，Everything will be okay。一定会变好的，你逃不掉的。我今天要跟大家说一件事，就是，那我也爆自己的好啊，料吗？你想的话，
这其实我国小、国中都是练朗读的。哦，其实我的口齿是可以很清晰的。你是对，你是有得选，但是你选择了。但我真的觉得，你知道有一次就是我开始直播的时候，有一次我发现我这样讲话真的是好爽哦，就是开始那边完全不在意自己讲话的任何的咬字，然后我就越嗯，来越懒惰，越来越懒惰，然后变成现在这个样子。我觉得我也有被影响，就是不是只有你，但是我有时候会看的一些台讲话都有超顶点呆。有点偷懒，可以这样说吗？我真的很偷懒呢，可是但我有保持在那个让听得懂的人听得懂的。程度，对对对对对，我就我觉得我也有没有要像那个蜜睞鸡一样，那个然后都听不懂。啊，这我就不知道了，不是我说的。嗯，因为它的特色就是讲话的咬字，还有那个轰，他们的咬字就是讲那种让人听不懂，可有些人会就是玩梗，说是他的语言之类的那种。啊，理解理解。但我没有办法到那种程度，因为我自己也听不懂自己讲什么的话，你也帮不了，你也甚至帮自己剪片、剪我剪要剪精华都没精华。办法，真的而且，耶。就是有些观众都会剪精华嘛，然后就觉得说，哇靠，他听得懂哎。对，因为有时候我自己在回档的时候，我听不懂我在讲什么，但他们剪的精华是他们有打字幕上去，而且是我会看到字幕就想起是我那时候是讲了些什么。真的真的，我上次剪了自己的精华，然后我字幕因为我自己听自己的，我也听错了，我就上错了，然后就有观众跟我说你上错字幕了。我靠，他们比我们还知道我们自己在想什么。其实我觉得人常都是这样子，有时候有一些东西自己旁是观者看不到的。清吗对啊。？OK，哎、那我身上有什么我自己没看到，你有看到吗？阿飘，嗯，那个你应该也看得到吧？是这样我讲吗？我看不到，我感觉到。身上哦，你知道，如果镜子的反射不算的话，那你就永远看不到自己的眼睛，你知道吗？你永远没眉办法毛呢？不透过反射或是任何方式，你没有办法直接看到自己的眼睛。太糟糕，我不知道自己的眼睛什么颜色。大家说，我就相信了。真的哦，你的眼睛那个不行，我想要讲一个很扯的颜色，但我讲不出来。那个眼睛是三角形的。我眼睛是三角形的，对对对，然后那个水饺太太。哇，这个真是很好愚弄呢。嗯，可以吧？我有在预想说，我们今天讲那么多垃圾话，我们应该我们自己都可以这边剪一些白痴精华，可以剪很多垃圾精华出来，超级垃圾啊！这还真是好吧？就很白痴啊，我们还没水岛太太。到那个屎尿屁的领域，还没。他们讲话超慢的我们讲话很慢吗？我觉得算还好啊。很慢。我觉得我们算中等。好，就是很适合中文书接来听。你要我讲很快也是可以，但是好累哦。那你讲为什么要？快一点。不是啊，可是讲很快的话，我也突然不知道讲。通常是我想要长篇大论，或者我想到一堆东西想要分享的时候，才有办法就突然讲很快。我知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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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知道。哇，你直接复制贴上哎，太聪明了。啊，你知道，你知道，你知道，肯定啊！好好好好，你知道，你知道，你知道，就算大雨让整座城市颠倒，我会给你怀抱。进入那个为了快嘴而快嘴这样子。真的。哦，天哪，太好玩了！那你有找到我的口头禅吗？还没，因为我好像没有很认真在找，我忘记这件事情了。我记性很差哎。你刚刚什么大小姐笑声？哦，诶，我有一个大小姐的扇子，大小姐的伞是什么？扇子，扇子。哦，扇子哦。等我一下，
好，你召唤一下。哇，这个这是好不灵公鸡的不灵哦。羽毛做的。大小姐喝什么饮料？大小姐不是应该喝那种超小姐，高贵红酒还是什么东西？你管我，我就喜欢喝珍珠奶茶的大小姐大小啊！姐不是应该要喝个红酒或是庶民的鲜血、民脂民膏这种东西吗？有吗？有这种东西嗯，吗？我也不知道哎、不然喝什么？喝那种撒了金箔的不会珍珠奶熟，茶？怎么办？白灵叫你喝他的血，我不要，超恶心的。他把你当蚊子。我不要，我不是蚊子。来，对啊，你不觉得蚊子跟吸血鬼，就是为什么大家都觉得吸血鬼会变成蝙蝠啊？蝙蝠里面会吸血的品种其实是少数为什么不是变蚊子嘞？蝙蝠都吃果那个对啊，哦，这个贴的真好，真的在喝那个庶民的鲜血，真是太无情了。给我跪下！你们这些肮脏的底层人民！那个这个福利帮大家争取到了，就是这算吧，这对大家来说应对，该是福利吧？我不知道福利熊，福利小福利，很好 Q，很好 Q，好赚，谢谢什么？谢谢，太棒了。那你们这些愚那那蠢的家伙！那什么没有啊，我只是在想，除了大小姐之外，你平常还会成为什么样的角色呢？啊？对，我要有大小姐的样子。你还有大小姐大小的样子哦。姐之外，那我是什么？我要有大小姐的样子。什么彩色大肉包啊？你不要删掉！我看到了，我看到了，好过分啊！我看到了。完了，哼，不知道那个2000块的游戏能够撑多久？喂，这是朋友费哦。没有费，哇，只大小只是让姐都我让我这样，不起小的费。大小姐都是这样子搜刮大家的民脂民膏，民脂民膏，真的耶。到底在讲什么？哦，救命！快上供你们最好玩的游戏！不愧是游戏精灵，原来是在掠夺大家的游戏吗？太好了，你觉得刚刚那句出来差不多快消耗？你自己讲的哦，白灵自己讲的哦，也不没有是天会讲啦。的。反正我觉得这个观众都蛮互相的，就是我观众都对我蛮好的，然后我不知道，我觉得我也对他们蛮好的。那是一定要的。觉得我自己觉得，我觉得有观众对我不错啊，就是很应该说很铁嘛，就是真的，嗯，就是我他们是开台他们都会出现，我觉得其实不他太们 不太 love 简 you 单，而且3000，对有些人来说，那是可能是比较想睡觉或是想休息的时间，还是愿意来，就觉得非常感谢，真的真的耶。然后真的，还听到有些观众会说，我想要挂台，哎，你可以对对对，继续说，不用怕吵到我，没有关系。我也觉得挂台真的是，就是他用他力所能及的方式帮助可能他你频道睡了，成长。但是他还在。其实我建议就是该怎么说，就是你们像我挂台，就是电脑放着，因为我没有喇叭，然后我哦，就会把电脑放着，然后躺在床上玩手机睡觉之类的，然后继续挂。然后可能我 A 朋友结束直播掉到 B 朋友的台，然后起来打个招呼，然后再躺回去。哦，这是在分享那个挂台小技巧。所以我就会看到那个画面啊，我电脑荧幕是开着的嘛，我就躺在床上，即使我没有在听他的直播，就我也很累，可能我直播完这样就过去这样休息。啊，理解理解。对啊，
铁石心肠的铁应该是没有吧？大家也没有对我很严格，还是怎样？嗯，怎么办？猛料已经爆完了，那完了吗？没啦，我没料了还是你要喝珍珠奶茶？啊！可是我喜欢喝没料的茶。那这一杯给你，你说民脂民膏吗？准备给你喝。谢谢谢谢，太棒了，这就是鲜血的滋味。我有一好中二啊，个很喜欢怎么会这样的角色是那个，之前高中的时候玩那个食物语，你知道吗？啊？有听过，食物那时候很流就是行吧？一堆男生，然后是食物变成的精灵之类的，嗯，食物之灵这样。然后，然后他，然后有一个就是莲花血鸭，它是一道菜，反正它就是一个看起来像吸血鬼将军的一个角色。好，它是我第一个哇，抽到的玉品卡，就是最高等的卡。然后他就会说，哈哈哈哈哈，是鲜血的味道。那你喜欢吸血鬼角色吗？哎，不错，哎，我第一个追的少女漫画是《吸血鬼骑士》，啊，有听过，那部真的是非常的炸毁我的三观，我觉得蛮酷的因为亲哥哥跟亲妹妹结婚，对呢，然后还有生小孩，对不对？我记得有吧？好像也好像是他原本的结局之后，是不是还有出续作吗？我有点忘记了，有有点久。叙事，好像哥哥不知道怎么样，对，是谷歌，哥对，哥不知道怎么样，女主角跟那个猎人身份，吸血鬼的猎人那身份的那个男主角，金毛，不银色吧？银发的，对对对，对银发的对对对，男主角，然后一起去坟墓看望一个人，我记得有小孩啦，我记得有小孩，应该是有，但我不记得是跟哥哥生还是跟那个男主角生，我也忘记了。真的是，而且那个男主角的身世也很糟糕，他们是那个吸血鬼猎人世家，就他们的血统就是来制衡吸血鬼的，哦，原来是然后世家。对他们是世家，然后只要生出双胞胎就是厄运的双胞胎，然后就会死一个，他们会猎人的小孩会在那个肚子里面，互扁了就是会在妈妈的母胎里面去抢各种抢对方的营养，然后最后赢下来的人才有资格存活，所以啊！就另外一个就会胎死腹中，原来如此。超级可怕的。然后他诶，跟女主角是在什么孤儿院认识的，你这直接帮我复习耶，因为我真的差不多忘光了。这个我记很深啊。有复习到，我记得那个吸血鬼猎人本来好像不是吸血鬼嘛，他是被本来咬了，不是，后来被后来咬了。是女主角的血脉，女主角是吸血鬼，但她成为人类很多年，因为大家要保证她的生命安全。然后她是吸血啊鬼之外，她的血还是那种特别鲜甜的，容易引起吸血对鬼注意。对对对对对对，然后一定要的。她到那你有个吸血鬼学园的时跟恋爱，一定候，要有这个设定吧？对对对，然后她到学校的时候，然后那个学生会长是他哥，然后他哥就是为了跟他就是再续前缘，保持他们纯血家族的血统，然后就是帮他吸他血，然后唤醒他那个吸吸血鬼的血鬼基身份。因这样子对对对，到最后不知道怎么搞的，反正那个男主角原本是吸血鬼猎人吧，他后来就是把自己献给女主角。有印象有印象。我记得他们有分等级嘛，对，吸血鬼有分等级，对，然后他们是好像贵族，他们要保持什么贵族纯血，怎样怎样的。其实想一想蛮神的耶，就是贵族的血统这件事情，在以前就是实际上历史就有因为这样子，所以真的有他们会故意去存在。近亲通婚，然后就嗯，生出一堆畸形儿，全部然后生出一堆死光光。白血病，就这样子。对，还有对，神经病也是，就其实拿这个设定来，好像还蛮有它的，因为有呼应到历史，所以我会觉得蛮有趣的。对啊，真的蛮特别的。嗯，我在那边说纯血，然后就对，好像那时候我就纯血想说，种这样子。如果我有一个哥哥的话，这样有点可怕。你说如果你有一个哥哥，然后是吸血鬼，而且会吸你好，的血，然后一直要跟我结婚，
确实，我我觉得骨科哥哥，搬到现实是有点因为他是偏等等。我有一个弟弟，然后我们感情很好，然后其实我会觉得说，嗯，如果一辈子在一起的人，因为小朋友想的比较单纯，就不会想到那么多。我想，要一辈子在一起的人，我可以跟我弟弟在一起一辈子。就如果真的是从小到大长大这么好的话，那但是我没有想到的是婚姻的方面，那应该是蛮不一样的，家人的那个感蛮不一样。对对情跟那个是对对对。蛮不一样。然后我就觉得，哇，如果是家人的话，就是像我刚刚说的嘛，就是在一起一辈子啊，就很快快乐乐的啊，什么样怎么样的。但是突然就是这超怪的。就不是那种关系啊，就不一样啊。那我之前有看到我表姐，就有一次我们去睡觉，然后大家睡大同铺，然后表姐就硬要跟表哥睡，他们就会抱在一起睡觉觉。然后哦，大家都已经是高中生、大学生了，所以我就觉得哇，炸裂！就什么样的人都有。虽然是虽然是表兄弟姐妹，但是哇，哦，所以他们之间也是表的。对啊，都是哦，那在有些地方是就你知道的，就是也是要看可以，那个嗯，阶段，那个第几要算亲。几等亲这样子。对对对。对对对，感觉至少我觉得，你今天如果是跟我说有表兄弟姐妹会抱在一起，跟你跟我说有亲兄弟姐妹会抱在一起，我还是觉得会有差啦，那个感觉还是有差，程哦，度上还是我跟我有差。弟也不会抱着睡觉，我弟也常常会来找我，然后有时候他晚上来不及搭车回去，就嗯搭火车回去，我们会一起睡觉，我也不会还是抱他睡。不一样不一样。有时候啦，有时候我就说，抱抱。但是是因为我们感情真的很好，那我只会就是抱他，但我不会就是做什么奇怪的举动，你知道吗？就那是有些人就会抱也有很吃对多种啊。方豆腐。对啊，对啊，家人的抱跟那就是家个人的抱抱。有爱的抱跟那都不一样啊。那所以我就觉得那时候就让我整个很乱，就是他们居然可以亲亲你刚刚只有说抱抱不是不是，没有，我说的啊，你说吸是血鬼。动漫。对，他嗯，哥想吻他但我觉得很多东西都是在二次元里面，好像就不会那么怪。好像也是，我那时候对就是那时候是小学3年级，然后我真的脑袋醒爆，我才10岁，啊，果然有十岁就些东西还是看这种。不要给小朋友看好了。我不知道我看的少女漫画是也没有很多，但是我感觉少女漫画的内容有时候有点早熟吗？可以这样说吗？他们好像那进展的个年代好像阶段其实有特别蛮快的。做一个，就是这其实是有历史脉络的。哦，真的假的？我看你是我居然说了脏话，你真的是少女漫画博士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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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我有一次滑到，就是哦，网络，我是活网仔啦，有在网上滑到，对不起对不就是起，其实我们少女漫脱节了。画跟 BL 漫画是有历史脉络的。好奇好奇讲一下。就是少女漫画会开始花一点新三色，是因为那个收视率逐渐降低，因为很多恋爱内容好合理哦。重复，只是角色不一样而已，收视率降低，就有些会是想说啊，那就再加一点色色内容好了。加了啊，一点色色内容之后，大家就是会其他人内卷。看到也跟上嘛，然后突然嗯，就好像也就那样，有对对什么对对，东西可以再更刺激一点呢？然然后就会后我忘记往上加这是样子。怎么样，然后就好像画了什么样的角色，然后到后面为了再更刺激，所以就画了一个近段的题材，近段的恋爱，两个都是啊，男生，什么男扮女装还是什么的近段的恋爱，哦发现对方哦是男生什么什么的，然后就变成慢慢延伸成耽美这个哦，原来分类了。是这样。嗯，那其实还可以再看更细啊。我是之前有去在网络上滑到，然后有人这样说，然后我说哇，这么猛的吗？确实，就是如果你去想的话，各种东西它会出现，应该都其实有它的脉络，只是不会想到去把它梳理出来，其实蛮有趣的。真的蛮有趣的。嗯，对呀、喂，突然发疯了。啊！
不好意思，有时候会神机错乱。哦，神机错乱了啊！这个准备的音效版都没有用到，好突然哦！太延迟了，超好笑。没关系啦，那叫什么？晚来比没来好，是这样讲吗？好像也不是，应该是吧？应该可以这样讲。哦，真是反反复复诶。我也不晓得，反反复复得正，哎，我刚才也在想，你居然也想到，太棒了！反反复复得正饮料店。输了，这个我就没想到是怎样，还是你的抖内音效是不是要改这个？没有没有，这样人家不想给抖那一下是哦？真的吗？这么嗨吗？对啊，谢谢抖内，好狂野哦！厉害吧？厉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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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说我好像没有弄我的抖内音效，我也该好好想想。哦哦哦，哦，有什么办法可以凸显你的特色呢？你可以这样一直舔人家，怎么感觉有点恶啊？我自己都不想啊。所以你的观众喜欢被舔啊。没有，我的观众都喜欢把我绑起来，然后用我头上的蜡烛滴在我身上。不信你就问那个什么伊藤绿茶的，他讲的。你是我的来宾被吓到，想要直接登出了，怎么办？你要怎么绑起来？真的啦，你问绿茶，不要问我，我怎么知道？你会变成肉粽吗？差不多颜色有点像。是有一点啦。那你这样不就是小巴掌哦，有些巴掌。烧肉粽啊？好久没吃巴掌了。啊是哪个烧？哈哈啊哈哈哈，没有吧？至少现在这个形态应该是没有哦啊，之后就不一定哦。到底长怎样嘞？我真的觉得你一定要用我取的名字。你要告诉大家吗？还是我们先保密？不知道的人就可以自己去看啊。也是啦，反正还没公开，到时候我会有一个那个鉴赏大家投过来的名字的直播，大家到时候可以看。天啊，你们现在还可以投，对，现在还可以投，还就是可以投。可以。你要把链接贴好啊好啊，给大家。大家可以帮那个，因为那个我3月17号的时候会变成人形，所以大家可以帮我取我人形的新名字。OK，没错啊，我找一下我的链接，好难找。咦，我觉得那个推特的那个 icon 啊，有时候都有点跟它的功能，我觉得有点对不起来。例如，我不知道哎、像我想要按我的个人，应该只是我的问题。好，没事。就是因为有一些其他的平台，你如果按自己的大头贴，就会到自己的个人页面，但是电脑版推特没有，所以我就有点错乱。没有吗？没有啊，它按下去是那个新增账号或是登出啊，按下去不会到自己页面。所以对，然后我每次都会按下去，然后怎么没有到自己的页面？我已经习惯了，怎么办？那也不错，你就不会像我一样绕远路。有些事情还是早点习惯比较好。OK，像是还像有什么可以习惯的？我不知道哎、习惯那个每次火蛇开台都有来看，我觉得是个好习惯。啊，那也是很不错啊。对啊，天会的台当然就是也可以，也要记得去看，啊，没有关系啦，没有关系吗？不是我说的哦。不要看，不要看，啊，真的吗？不看的话，说不定过一阵子我变成你高攀不起的样子。哇，
现在我就不会讲什么？再回你们留言了，因为我已经是大台了。现在讲什么语录哦？别低头，蜡烛会掉。什么东西？这个想不到，这个想不到，别低头，蜡烛会掉。真的耶，真的耶，真的耶！看啊，掉了掉了！啦！哇，是的，就跟你说不小心耶，要低头了。不要烫到脚哎。那我想想哦，你们你要接要玩接龙哦？龙了吗？我快点说，因其实有为接说点期待，有很好笑的病哎！东西。快点，快点，快！真的哦真的可以玩接龙哦？那蜡烛哎，是单词都可以，还是你决定好了竹呀？竹林哦。啊？就是音一样就可以嘛？竹林啊，嗯，林林突然有点难接。铃啊铃啊铃铃。铃铛不行，因为那是铃，不是铃。林州嘛。你要玩那个吗？跨语言超炫接龙，哎，好啊，还是我们直接台语接龙啊？我们今天都没讲到台语，我不会讲台语接龙，哦，台语有点烂。不不可能，不是我可能。接龙哎，接龙哎。那，好，算了，好像太难了。对吧？那跨语言，所有语言都可以。跨语言好，可是那音要多接近可以接啊？反正我们觉得差不多就行。差不多行啦。哎呀，哎呀，好严格哦。那种严格就什么？零零零零零零零，完了，自己说要接龙，然后自己想不到，那我们就那个林业局好了。橘子。橘子不是有个你知道短片，那个吗？就是那个我那天我滑在 IG 滑到一个短片，然后它就是橘子橘子，放了一颗橘子在那边，橘子，然后就停，然后大家在期待后面可能会接什么 Super Idol 的笑容还是什么奇怪的我梗的时候，就没有。它就没有了，然后我就不是，一直笑，我笑超久的，我笑不是，到我就一直跟我朋友说，橘子。不是，接龙不是不能接到纸吗？可以啦，可以哦，紫微斗数啊。哦，够像就可以哦。那我不要，我要紫菜蛋花汤。汤烫烫。完了，真的是跨语言。loop 啊，loop back，loop back。克星。氪金，克星。氪星是什么？这是什么什么克星？灰尘克星。哦，氪星啊，克星。星星星级。吉是宝。哎，我确实有时候那个在骑车的时候，旁边有一些人不知道他急什么，我就会骂他，我就说急什么？吉士汉堡。但他应该没听到。哦，我要宝学起来。下次，因为我常常过马路的时候，就是会有一个因为南部嘛，就是有一些骑车的长辈一直从我前面转过去，就很危险。好你就可以说鸡什么鸡式汉吉堡，什么？吉士汉堡哦。好像不错这个就是啊，我其实我都比中指，然后不敢大喊，是因为我怕他摔车。其实我很贴心的。你太贴心了吧？如果他老朋友很坏，说可以你就是打。要让他摔车。饱饱餐一顿，顿饭。泛泛之交，浇水。水果冰淇淋，
淋淋淋雨一直走，哇，真的是会变歌回。走马，我会变歌名接龙啊。走马吗？对啊，走马，你以为我要走马看花？没有，就是走马。OK，就是歌名走马。马路如虎口，口香糖，糖尿病，并没有，这可以吗？有没有？哎、丢回去给你。有又怎样？不可能这样接吧？样本，本是同根生，生活吗？活着就是在受罪啊！啊还是罪？啊？啊还是罪？这就还可以这样踢回来吗？最好是可以这样。不是啊，我在问你，你的那个啊，结尾是啊还是罪啊？我以为你直接接一句啊还是罪？是啊吗？啊好了，啊好了，阿门。可以这样哦。门也是没办法接完全一样的音。门要记得关。扪心自问啊。啊，你好聪明哦，扪心自问，谢谢。问题一大堆。对不起。我觉得我们真的在乱接一通，怎么会这样？气死我了！其实你怎么样？气死我了！啊，气死你了！了。The door， 这样也可以哦。好，我真的是我甘拜下风。儿化音 English。哦，你可以自己跟自己接。太棒了！大家如果自己一个人很无聊的时候，就可以自己跟自己接龙哦。大家都学会了吗？开心啊！对啊，我感觉到你是发自内心的发出很快乐的笑声。啊，真的是大小姐快乐的笑声。到底，我只是想到啊，既然小时候有看过什么少女漫画之类的，会不会向往什么成为某一种身份的人？比如说成为大小姐，会不会向往成为大小姐，或是向往成为吸血鬼，或是什么向往成为 VTuber 这样子的，会有这种想法吗？Yeah, you know。什么？魔法少女我也已经是了吧？会想成为魔法少女哦？就我其实喜欢那个库洛魔法使、珍珠美人鱼、魔女的考验。可是你不觉得魔法少女很像在，就是你要打面前的工，就是你要帮忙，你要帮忙消灭一些坏东西，然后没有钱。那你觉得 VTuber 是不是面前的工，然后帮忙消灭一些坏东西，例如观众的负面情绪？那是不是免钱工？就是要看观众有没有诚意呀、而且还要自己花钱投资自己。对，没有、那个魔法少女要变身可以用魔法，我们要变身只能用魔法小卡。我们用新台币。真的靠大家了。
那魔法少个年假修，其实我以前不敢吃热的，是从我变成魔法少年之后，餐餐都是热的。认真吗？就为了成为没有啊，魔法我在少年？接假修啊。天哪，这不是那个吗？为什么哈利波特不能吃冰的这种笑话？因为魔法少年假修，那，你知道牛怎么叫吗？猫，那猫怎么叫？嗯，哎，真的耶好像哦，真的耶，是标准回答耶。那你知道笔怎么叫吗？笔，对，卡拉卡拉吗？没有啊，就是哦痛苦，因为痛苦是比较出来的。啊，好讨厌啊！是什么东西啊？太棒了，我打败游戏精灵，集彩这太糟天会。糕了，太糟糕了，太糟糕了，这太糟个糕了，集彩天会真是不堪一击呀、没有错。完蛋了！如果我下次直播没有出现，就是我被做掉了。没有错嘛，没有错。哎，完了。嗯，嗯，我应该可以多活一阵子吧？那是肯定，那是肯定，完了，我感受到满满的威胁。那是肯定啊。那个朋友费要从哪里缴呢？哦哦，那你只好帮我剪5支影片了。哇，狮子大开口，哎，我确实有说过要帮你剪，但是有吗？有啊，有啊，有啊。然后你说要找一下片段，对不对？但我觉得哦，要自己找真的是很困难，因为我自己要找这好难自己片段也是，哦。还是就是呼吁集彩天会的观众们有看到觉得不错的片段，可以跟我们说。标个时间轴也好。对啊，对啊，我觉得真的有差哎。其实我也，我其实有一阵，我不，突然不会讲话。我最近也想跟我的观众说，但我一直没说，就是你们如果有看到我有哪些直播片段，你们觉得不错的，可以帮我标一下时间轴，因为我自己痛苦，就是身为那个直播的那个人，自己看会看不出来哪里有趣，唉，就会好可怜。发现自己很无趣。哎，会呢，会觉得啊，原来我也就这样而已。但其实因为我高中的时候有一群很要好的朋友，我们都是女嗯孩子，然后嗯嗯，他们都比我好笑很多。然那你可以后笑他们。我其实曾经有一段时间很迷惘真的吗？你说你想要成为好笑，就是可以带给大家快乐的人，但是你不知道怎么做。因为我都很安静的在旁边看他们耍白痴，因为我有点偶包。偶包吗？对，嗯我不能接受就是相机拍到我不好看的动作，啊，或是丢脸的样子，这我好像还好，我小时候我我就很喜欢扮丑。我不太喜欢，然后就会到觉得困扰的地步。所嗯，以我朋友们手机里面也没有我的丑照，因为你根本不会让他们有机会拍到。就他们知道我不喜欢，就不会这样做。那很好，那很好。但他们很喜欢搞怪，同时他们会把百褶裙穿在肩膀上，然后戴马头面具到学校晃来晃哦，去。好疯哦！然后，我们毕业照是戴马头面具，然后摆啾啾姿势，这是我好赞，放的最好赞，开的一次。仿佛像我的毕业纪念照一样。我们那时候也是，就是班上也是很流行摆啾啾的 pose。就蛮有趣的。然后，嗯，反正他们就很好笑。曾经有段时间，我们就跟他们说：“怎么办？你们都那么好笑，我觉得自己好无聊哦。”他们就说：“不会啊，你不知道吗？你讲话超级欠揍的啊！”什么意思？那时候也是一个讲话路线很白痴，然后那个炮火很重。哦。因为我好像没有感受到。高中的时候就是班上不知道什么些女生特别喜欢针对我、欺负我，然后我就会用智慧的方式回呛回去。好爽哦！就比较印象深刻的就是那个女生不知道为什么，就我在我的位置上玩手机还是画画，她就走到嗯，我前面，然后说：“哎、你知道吗？我真的好讨厌粉红色哦。”我就说：“没有差啊，我也不喜欢黑色。”
然后他稍微皮肤有一点黑，然后他就很生气，他说你现在是怎样啊？然后我就说你说你不喜欢粉红色，我就讲了我不喜欢的颜色啊。为什么？为什么他自己那么对他就号入座？自己对号入座，然后很生气，然后就然后就自己弄我自己的事情，然后他们觉得我这样讲话很好笑，我的那群朋友。是蛮疗愈的啊、我也蛮喜欢看，我也蛮喜欢看别人呛爆其他人。那其实我不太喜欢这样，就是嗯，像大家知道，我最近其实也不是最近，我一直都有想要修身养性，我还因为我好。觉得，因为我觉得就是今天在天惠这个身份，我想要带给世界最大化嗯的美好，就是我要提醒大家，时时刻刻都有爱的存在，嗯有爱的存在可以帮助我们，就是生活一切顺利。嗯，当然不是说什么过度的包容啊，或者是对，那不太一样就是愚者的慈悲这种东啊。西，当然不是最好，就是这种东西，有些人叫做自甘堕落啦，嗯，那这种东西就随他去吧。突然变得蛮深奥的欸。对啊，其实我就是一直都是这样的人，然后嗯就反正我其实一直是蛮想远离那样环境的，然后后来嗯就远离。所以其实我其实不太喜欢到学校跟人家交流啊，有一点就是我对学校有点阴影，了解了解了解。就是会有一些很莫名其妙的人一直出现在我的生活里。而且如果是一个班级的话，就是你也就是逃不了，他就是会一直出现在你的生活一个范围。班级啊，一个交友圈啊，就蛮累的嗯，了。你会被迫遇到他们。嗯，的确，但就也不太敢认识新朋友啊，因为不知道他们哪些人就是像这样这种白痴。其实我觉得会做这种行为的人，智商应该都蛮低的。哇，这是传说中的炮火。没有，你知道？好吧，这件事情就有点私人，没事，看你我要说斟多少，酌一下。你觉得差不多就可以那个。就是去年有一段时间，我真的是压力大到我什么都受不了了。嗯我受不了，然后我就选择在我私人的社交平台账号发泄，然后嗯嗯，就很很生气的说，我就把我从国小被老师霸凌的事情，到国中遇到奇怪的同学也是被针对被霸凌的事情，然后因为国小那个老师不知道为什么针对我，然后写我的学生档案，所以国中的班导看到，然后就跟全班说我是不良少女，但其实我靠，我什么都没做。这不是怎么会觉得可以直接啊？算了，好，你继续。对对对，反正就是我就是常常遇到这种白痴这蛮的事情，所以我白痴的欸。常常觉得我出生的那个地方，我的家乡一堆白痴。你好像遇我有到了蛮点多怪我有时怪的欸。候真的觉得说，就是那边的白痴含量比较高。那个老师只是我真的是，上大学之后就比较没有发生这种事情，但是那里是不是白痴比较多？然嗯后小学的时候好像是怎样，那个老师会当面说我很三八什么，因为其实我小时候是一个蛮爱表现自己的小孩，啊，我很喜欢表演，很喜欢大方表演，然后嗯，他我小时说我很候也是。三八什么什么的，然后我就跟他说你不要这样说好不好？然后他就觉得我会当众去回击他是不给他面子，所以他就说我没有礼哇貌，哇，然后写学生手册，然我靠，后这种记录国高中老师都会看到嘛，嗯，然后国中老师就看到，他就觉得我是那种会跟老师顶嘴的小孩，但我不是顶嘴，我是为自己讲道理。对，那不一样。我没做的事情，我就不会说我有做啊，我就会说我明明就没有这样做啊，你现在是怎样？哇，这个是有点那个欸，就最基本的职业素养都没有哎。对啊，所以而且对，虽然这个会延伸比较远，但我觉得世界上是有很多不是任教师存在的，是真的。是没有错，对但那又是一回事了啦。对啊，嗯，反正国中的时候就也是遇到这种事情，然后被班上同学排挤霸凌，啊，然后也因为就是我那时候是从偏乡小学转去就是市立的国中，嗯然后比较多人也是从那种大学校直升上去的啦。
然后他们就原本都认识，说我就是一个陌生人。然后反正老师也这样讲，然后大家都讨厌我，然后其中有一个女生不知道为什么很针对我。她就是反正就是我们分组报告什么的，她也都不听我说话，然后反正就是讨厌我之类的，然后我就觉得很烦，我就很孤僻，我就变得不喜欢自己说话，每天回家都在哭反正我就是把这些经历，去年那时候我就把这些经历都写出来，然后高中的时候有同学就是因为我高中的时候有个很喜欢的男生，然后我当然那时候那行为真的不太好，就是我会很常黏着他，就是他去哪里我就会跟到哪里，这样就很像那种小尾巴的概念。然后你是说大伟 YouTuber？ 不是不是不是啊，反正就是会就是跟着他走到哪，然后有时候去福利社都会帮他带饮料啊什么的。怎么感觉很纯情？有点像那种吧，反正就是恶作剧之吻的那种感觉。那时候对对对的就是会想那样做，对。就是想对他好，但他可能觉得这是压力什么的。反正后来因为，他跟别人说他觉得我很烦，然后我又觉得很难过。那时候正值失恋，但是我不会跟其他人说这么多。然后后来过一段时间，那时候高中的时候就交了一个男朋友，也是班上的同学。然后他们就好像一群人说，那时候我不是很喜欢那个谁嘛，为什么后来跟那个谁交往？就跟另外一个人交往，然后就有人一直说，就有人一直说我是破马，这样也要骂然后而且就是我跟谁交往根本就不关他们的事啊，他们不喜欢我，那干嘛？为什么一直要关注我？哇，真的黑粉。超奇怪的，我根本就什么都没做，所以你们就知道为什么我内心这么庞大，因为我一直遇到这些低能的事情。你被迫训练，所以我真的觉得他们智商真的不高。不是，这听起来超弱智的，什么叫做超级弱智啊？然后真的，他们还就是后来还怎么样？对，那他们就说那个男生，反正那个男生跟他前女友怎么样，我不知道。但他们就说我跟那男生交往，我一定已经是被迫处还怎么样的。他们就一直说我不是处女，我是破马什么什么的，一直讲。然后我去年就是情绪真的是低到一个炸掉的时候，我就把我所有人生到目前为止遇到所有破事，我全部都打出来，包含大学同学没有在遵守宿舍规范之类的，带其他异性回宿舍之类的，我觉得很就是我跟他们说不要这样做，我不想被记过，还被说你为什么要这样子？我们只是在交朋友而已的那种，就完全没有注意到我生存的那种权利的那种感觉，我就把这一堆破事，我就把它打出来，然后说我真的很累，我真的很累，我真的很累。然后我高中同学就跑过来跟我说，因为我打的是班上同学说我是破马，然后我根本就没有这样，我什么事都没有做。然后我的高中同学跑出来说：“你说谁啊？谁讲？是谁讲的？我没有讲啊！你为什么要一竿子打翻一船人？觉得大家都说你是破马，我就说我没有说是大家，我说有人啊，我说我的高中同学，难道我是说我的高中同学们？我的所有高中同学们。”所以你那时候写的就是只有说有高中同学这样说，你根本没讲是谁。对，然后就有一个人自己跑过来说：“你在说谁？为什么要往我们身上泼脏水？根本就没人霸凌你。”然后我觉得看起来超可疑耶。我不是当事人但我光听的话，我是觉得听起来蛮可疑的。就是他说，其实我们高中相处是不错啊。她是那种很毒舌的女生，然后我是后来就觉得我不要跟她在一起会消耗我的能量啊。然后确实就是也是渐行渐远，也没有说对方不好什么，但我也知道她个性就是那样臭臭的，会有这样的人，没错。爱生气什么的，那没啥，那是他的生活。他看东西仔细是好事，只是可是他看得不够仔细。对，就是他就是觉得说，为什么我要这样霸凌他？说别人霸凌我，我就跟他说我有这种感觉啊。你现在这样子做，他就会问我说你为什么不敢讲？我就说，因为如果我讲了，是谁？那些人再重新跳出来说，他们没有这样说，那我是不是又被二次伤害了？的确，
就是我连保护自己的权利都没有嘛。然后他就一直说你就是不敢讲，就是你自己在那边凭空捏造。我就说但我没有说是你啊，你有什么毛病啊？确实然后就他们也是一群女生，然后另外一个就一直跑过来挑衅我。所以你怎么样？你要不要来同学会啦？我知道你现在住哪里哦，你要不要出来同学会？我就跟他说，为什么你要一直逼我去见伤害过我的人？的确，所以我就觉得他们智商不高啊。所以我觉得会做这种行为的人智商真的不高啊。有时候会有这种感觉，就是有一些人他真的是，就是你很难理解为什么他要做这些充满恶意的事情，就是他是有多无聊，他生活中是没有什么其他有趣的事情可以去做吗？为什么一定要把力气花在这种地方？正义的事吧，但是对啊，为什么？就我是一个很值得在意的人嘛。他说我讲出来，大家就会觉得我的所有高中同学都这么做。但重点是，有人记得我的高中同学是谁吗？我都已经高中毕业大概几年，4年5年了吧？谁会记得啊？的确，对，我就说我连我高中同学总共有几个人，你自己也我都不一定记记得。我自己也不一定记得，我可能记得隔壁班的，我可能记得你。就你不来找我讲话，我说不定都忘记你的存在了。会耶，高中真的记不了所有人耶。对啊，然后你竟然跟我说，就是你竟然跟我说，可能别班的会觉得你们都有在霸凌我，别班的怎么会记得我们班有谁啦？怎么听起来像国小生？哪有高中生在那边在那边管他已经别大班？学了。救命！然后我说都大学毕业，那边耍脑残到底是怎样？真的是什么人都有。我就觉得说，你知道，就是you know，有时候就是散发这种负面能量的人，真的是智商都不太高。就那种会揪着一件事情不放的人，智商真的都不太高。那智商不太高的人，你再怎么跟他讲，他都听不懂。所以不用理智商低的人。常常会有这种感觉，就是有些人是真的讲不听，然后我就直接不想跟他讲。对啊，对呀，就是对呀，很怪我真的不知道为什么，就是他算是很会读书的同学哦。可是会读书跟会不会做人是差蛮多的两件事。我觉得这跟做人是也不一样。这没有到很做人，因为光刚刚那个案例讲，其实他的逻辑是有问题的。会读书不一定要，就是很会考试，其实不一定要逻辑好。至少我是这样觉得。没有，我是觉得说，你今天就是用了你的逻辑去做了这么多事，然后学了这么多的知识，然后就一上来就咄咄逼人，也没有去管人家是否真的是受害者，说不定人家在你没有看到的地方受到那些伤害啊。对啊，对啊，那他就说什么，我在泼他脏水，但我没有从头到尾我没有说是谁，我也没有说是他。他如果今天没出来，也没人知道他是我高中同学。的确，就是蛮特别的。还好我跟我的同学都失联，我跟我人生中伤害我的人基本上都失联了，我应该算幸运吗？这样真的很好啊，我平常也都没有再跟他们有任何的联络啊，只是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那时候很崩溃，把这个文章发出来之后，还要一直跟我咄咄逼人的说，你为什么要这样泼我脏水？但我根本就没有说是他。好累哦，听了就觉得好累，觉得超累的。然后反正我就是发我的，后来我就是在发现实动态说，怎么会有人自己挑出来说不是他？看起来就超可疑的。我一堆朋友都在问，所以他到底是不是？然后当然他不是，我知道啊，就真的不是他。我们高中的时候是真的感情还不错啊，但是我没有跟他说有这件事情发生。然后他就是直接否定有这件事情发生。可是这样有点奇怪，就是可能他觉得他知道你发生的所有事情，但是我觉得会这样想其实就是很不合理。对啊，他可能没就算是有听到相关的消息，但我有听到啊。我们没有到走很近啦，大概就是朋友圈一大圈，然后他们是2个小圈。他们跟我们是2个小圈，就是大概是一个大圈，然后分散2个小圈，这样认识的。
算是在班上算偏亲密，但是没有真的到很紧密了解了解。的那一种，所以也不会跟他们讲太多跟我心情不好的事情。只有我真的很熟很熟的朋友们知道。那还是感觉有点怪，就是有点难以理解为什么对方会想要会这样想，我是真的还是没办法理解。超怪的啊！然后连另外一个跟我们不是很熟的朋友都说：“哇，他都长这么大了。”我不懂，没有很熟，为什么还想要参与讨论这件事情？这件事情没有，就没有很熟的朋友跟我的其中一个很贴的朋友，他们很熟。然后因为这件事情其实好像有被传到班群之类的，但我没有在里面，因为我不喜欢他们。然后他们好像有在讨论吧，因为我发现实动态的时候，我的超多高中同学都有来看。哇，好热闹！好热闹的，看看那个小丑在干嘛之类的。是吗？是这样讲吗？可能他们觉得我是小丑吧，但对啊，我觉得有可能，我也不知道是命运的安排还是怎么样，就是我人生中那个智障出现的比率真的蛮高的。有没有可能是你太聪明了，所以你会觉得很多人很智障？可是我觉得我不聪明啊，我应该是看得比较开也不错。你是说就是我应该是看淡一些琐碎的，就这没什么，就有些小事真的就随便来。所以呢，为什么你们都要一直用着所有的语言跟手段伤害人呢？对啊，就是会觉得这样有很爽吗？爽在哪？对啊，开心吗？今天不是你的话，就不是你啊！你大可以就是传讯息问我说，所以怎么了，而不是直接在我贴文下面说你为什么要泼我脏水？你可以说是谁吗？是谁这样霸凌你吗？就第一啦，没有隐私；第二，不给面子；第三，为什么要一直揭我伤疤？的确，就是这种很奇怪的人，一直存在在我的生活里。这样，我觉得我好像不分享一个也很奇怪的人，我好像就有点输了，你知道吗？快分享。可是我想不到所以我就真的是，我不是因为我最近，我怕我挖出来太大颗。好吧，那反正我就继续讲，就我最近有在接触一些，就是听人家讲一些身心灵的故事，就是要怎么修身养性的故事。然后反正就是差不多，可能大家平常都怎么修心啊之类的。我真的觉得说，就是不是会设计什么？不是说有人说你出生之前就知道你的灵魂蓝图嘛？你的人生要怎么走？出生之前你都已经想好了，这样吗？有听说过，就是你这辈子的任务那些都已经安排好了。哇靠！我为什么要安排一堆智障在我旁边啊？他说那个嘛，就是高我有帮你安排好。对，高我有帮你安排好。高我就是对，高我就是我的灵魂的指导，就是我的客服，我灵魂的客服。那你要客诉一下。更高版本的我，更高版本的完全只有理性的我，叫做高我。我在想，就是小时候看动漫，然后我不小心跟高我设定一个目标，是我想成为一个很坚强的人。然后他就是给我这么多，对，给我这么多麻烦事情，然后最后我应该是有变坚强啦。这还真是，这还真是幸福要靠自己争取因为有些这种东西在他们领域就叫课题。好像我想我应该算是有好好在做我的功课。但是其实我还是会排斥去学校，因为人都有惰性嘛。也不能这样说，就只要一群同学聚在一起，我就会很不安。可能过去的经历没有那么容易就可以克服掉。
我觉得这种东西是有后遗症的。会，我也是有，但是有一些不能讲。还没有关系啦。我想你可能知道，但是不能讲。应该知道，反正对我的后遗症就是大概我只要一群人的空间，我就会很担心自己被议论，会没有办法完全放松，所以我其实没有办法交朋友。哦，那我们是怎么变朋友的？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重要的点，因为我好像我自己没有发现到，但我的那个防线设的蛮高的。哦，就是我好像有好几道门槛，然后你们应该走到蛮里面了。就是刚好因为一些因缘际会有通过那个试炼。我觉得跟那个电波有关，就是确认过电波，这个是可以信任的人。我觉得我从小到大看人都蛮准的。我好像有时候也是靠电波，但是我比较，因为当然我们人生经历不一样啊。其实以前我也很不擅长交朋友，但是现在因为网络的这个身份让我其实蛮自在的，所以我很常会随便去人家下面乱留言。我觉得我会选择当 VTuber 不是实况组的原因也是这个。会耶，我觉得我不想要被他们发现我在做什么。我怕他们又会继续伤害我。你成为了新的你。对啊，但好像没什么差别，他们应该听到我的声音就知道是我了。那也没办法。其实好像声音这种东西真的是就藏不住没办法。真的，那也没办法，我就祈祷他们，希望他们发现我的时候我已经很红了。不然就是加抖内朋友费没有。但是这有点可怕如果被认出来，然后他直接在聊天室打中之人名字。可是中之人名字这件事情，好啊，那我今天如果叫你好，我懂你的意思。陈建宏，那我叫你陈建宏。可是，那你可能本人叫陈建宏。我知道，就是那照理来说，你可以假装不是，但是我觉得可以不是假装，因为你就不是啊。你是陈火蛇，不是陈建宏，是没错。重点是这个，你就不是那个人啊。当我在使用这个身份活着的时候，我不是那个人。你让我想到我最近才稍微了解了一下，那个演员的修炼也是有不同的派别的，其中一个叫不行，我忘光了，感觉派感觉派好像有3个派，技巧派、感觉派是这样吗？反正就是其中一个方式是他直接把自己带入那个角色里面，然后他就是直接成为那个角色去演戏。然后另一种是他透过他外在的行为，但他知道自己不是那个角色，他努力去表现出那个角色会做的事。我觉得这件事情没有，我就只是突然想到了，随便讲而已，没有要表达什么，就是也不错啦。大家，对呀，都在过自己的样子啊。因为还有一点就是，因为我本来就没有差很多。其实，可能有些人会觉得说，我不知道过去的那些人会不会说，我用这个身份的时候变得更好了，或是改变很多。但其实我一直都没有变，我清楚的知道我自己没有变，因为我在克制自己没有变。就是当我有坏念头的时候，我会跟自己说，这不是我要的，所以我不会去实施我这些坏念头。我大可以就是超级堕落啊，然后跑去抽烟酗酒啊，然后跟好几个不同的男生打炮，然后说我就是破妈，但我没有要这样做。知道自己要什么真的是蛮重要的，因为知道自己要什么，你也是知道自己不要什么。没有错。这个我就需要多做努力了。我觉得我还蛮堕落的，一直说要减肥，但是我又胖了
1公斤。没有关系，因为我现在也很胖，现在是我的高峰，最胖的时候。哦，真的吗？嗯，可是我比较看不出来吧？确实，我应该也看不出来啊，我的肉都藏在箱子里，应该是没有人看的。哦，好像那个什么贝类。那你很肥美，请问可以烤一下吗？不行不行，要生吃才有营养。不对耶，请问是从舌头拔出来吗？啊，你再问一次，可不可以烤一下好了？可以烤一下吗？已经在烤了啦，头上有火。这个回答不是啊，这样烤太慢了吧？烤太慢了吗？对啊，那个热源那就没了。对，那就没了，不用吃。对啊，唉，人生真的是很麻烦呢。哦，我前面有跟你提到，就是我那个吧，就是白灵有送我 Monster Hunter。哦，对。我要给你看我今天下午做的封面。哦，好啊。我要分享我的封面，好吧？好啊，我跟大家分享我的封面，还是我自己拿着。好，因为我每次要跟联动的伙伴分享东西的时候，我直接贴自己脸上，因为我没有手。OK。这个有吗？哦，有了。有了。为什么？有没有看？你是便便？我是录音龙的便便。为什么？它是彩色的哦？它本来就是彩色的吗？不是，是因为大家就是放录音龙的图片的时候，都放他们的头，都放录音龙的头。哦。像是，我找一下，像是这样，然后放在旁边，就可能这样放在自己的店旁边做封面的时候，然后我想说，哇，这样太没创意了吧，然后我就把头放在他的，我就把封面放他的屁屁，好聪明哦！我想哇，这样就很棒。然后既然屁屁在这边，那我放在下面，我们就跟大便一样吗？然后我就把自己做成便便。然后我是新手猎人，所以我做了一个新手猎人冒险记的标题。那个字蛮可爱的。对的，而且我还画了那个渐层。我觉得，然后，你先。我觉得便便很好看，我还跑去问我朋友说：“这是很棒，这是不是会吸引你的封面？”然后他们还说：“你为什么要画一个屁眼啦？”这样比较有趣啊。他们会看不出来我是便便啊。他们说不定那个封面看不出来那是一只录音龙。他们还问我录音龙会不会录音，他住的地方是叫录音室，好像是白灵说的。还好它是龙。如果它不是龙而是一只鸡的话，它就是录音机。我，可是它长得像鸟。那它就是录音机啊。好像是哦。太棒了！我要被那个真粉围殴了，我准备好了。不知道，但是我今天原本下午玩，但我想说，下午不知不觉就已经5点多了。如果我现在玩下去，我脸捏不完怎么办？在跟火蛇联动之前，脸捏不完怎么办？脸捏不完是什么意思？因为里面可以捏，里面要捏脸。确实。然后还有就是我怕我今天直播会很累，所以我可能直播效果也不好，然后我就不开了。我就想说，因为我明天早上的班，早上要去打工，然后下午要去上课，如果回来的我没有睡时的话，我可以开。好诶，那就请大家记得去。你待机室开了吗？还没，因为我不确定我会不会睡醒。那就请一定要打开小铃铛，这样那个田慧的待机室出来的时候就不会错过啦。耶比，好像想念我的气泡音了吗？天哪，还是你要念一点霸总台词？好吧，什么台词？什么女人？你这是在玩火，是最经典的。OK， 玩火。谢喽。谢喽。
哎，开霸始了吗？总语录。哦，你还在哦？我以为你要直接念女人在玩火，应该是要找一下。看一下你挑起来的火，自己来灭。哦，好像有哎。啊怎么办？我觉得这种台词，那个，如果画面就是真的失火了，然后拿着一个灭火器给他，女人你自己挑起来的火自己来灭，好像蛮好笑。怎么办？我脑袋又装这种东西，完蛋了。我觉得这样很好，很迷因哎。如果你是绘师的话，你可以靠这些图文创作，然后获得好多钱。为什么我不是绘师？你可以自己学画画。会画画的是绘师，我是属于不会师。那你很干喽，谢了，我是干师。干湿那就要分离喽。不对耶，这是会干呢。会干是什么？不知道，因为有诗是我们会诗前面那样好像在讲漫才哦。真的耶。我应该会不会其实我是漫才大师？啊？你说我们吗？对呀、可以耶，还是我们就现场来即兴一下？虽然我其实平常蛮喜欢看漫才的我还蛮少看，但我很喜欢菜冠上头。啊，蔡康永是真的蛮好笑的。但我觉得我觉得他们是那个个人特质蛮鲜个人魅力明的那一很鲜明，对，一个很暴力，一个很被强。承受暴力，类似这种感觉。好啊，来啊！其实我一直都蛮想讲讲看漫才的。好吧，他突然要，因为他们其实通常都是会有写段子，我们突然要即兴，其实也有点困难。啊，你没有准备哦我。没有准备啊。我们这样还个讲什么漫才啊？喂，这样还联动啊？就是好啊，都对来宾这样子随随便便啊。这样真的很糟糕哎。对不起，请大家谴责我。还是毕业好了。喂，那我要毕业了，再见。我没有好好准备，我是烂来宾，拜拜。等一下，不是我以为是我没有好好准备。不行，我也要参与那个比赛，谁先毕业啊？大家再见。什么东西？我的漫才好像有点尴尬哦。不行哎，怎么办？我是不是没有搞笑的天分啊？我们就是有那种顺其自然。对啊，顺其自然就会喷一些好笑的段落。那我们很自然，太棒了100%自然就是纯美，天然。天然系的。我有时候都忘记猫咪在我房间，吓死我了。哦，猫咪躲得很好哦，它在睡觉，幸好它不会打呼。猫咪睡得很好。真的。你不觉得有时候猫咪如果太可爱的话，就会觉得一个名字不够用，想要多帮它取几个？还是又只有我了？多取几个是什么意思？你就是家的因为猫对啊，我家的有什么猫，名字？它睡觉的时候姿势还蛮多很自种，有一种是卷成那个一个圆形，那时候我就会叫它肉桂卷。然后它最近睡觉的时候会把身体压得很扁，然后又很像一个可颂，我就会叫它扁可颂。然后我有时候很想扁它的时候，我就会叫它可颂，我就可以扁可颂。扁可颂。耶比。耶比，哇，接到一个梗。等一下，我直接被人家打电话投诉虐待动物。没有，我开玩笑的，才不会扁他，都是他在扁我。圈圈就叫圈圈啊，黑眼圈啊。但其实圈圈叫圈圈这个名字之前，原本我想叫他杏子啊，叫他杏子，幸福的孩子的杏子。好日本风味的感觉啊！因为三花猫啊，就想帮它取一个日式一点的名字。哦，我家的猫原本也有想过一些比较可爱的名字，比如说芝麻。芝麻，因为我家是玳瑁猫，所以它就是很像那个。如果你很贪心的话，你的芝麻同时沾了花生粉，又沾了芝麻粉，
就会像那个样子。那不就是哦？我们家也有2只傣妹，我室友的，然后有一只很胖的，它叫花花，我有时候叫它黑糖麻吉。对，就是那种黑糖麻吉再加那个黄豆粉的那种感觉。对，我那时候也是很想要，因为那刚领养的时候还没取好名字，那时候就一直在想它叫什么，大家就在讨论，也是想叫它麻吉。太可爱了，可爱了，黑糖麻吉。结果没有，最后还是那个。最后还是家里面最有威望的人决定了名，好像什么传统命名仪式，组长命名，对，组长命名，真的，蛮有趣的。但后来叫圈圈了，是怎么决定叫圈圈的？因为他就脸上有黑眼圈啊。哦，这个比较有各猫特色。原本是想说暂时要叫他黑眼圈，然后就大家叫一叫就习惯叫他圈圈了。这样其实蛮可爱的啊，我觉得名字很可爱。而且我那时候会想领养他，是因为他黑眼圈很重，长得很有那个特色。那时候其实有2个名字，就黑眼圈跟烟熏妆。也有点像那个那叫什么埃及的那种眼线吗？对，眼线，所以就叫烟熏妆。这样的话它就烟熏了。哇，其实蛮可爱的。对呀，反正我就是那时候在想，但大家都已经习惯叫它圈圈了。结果就变成这样了。因为我在收容所看到它的时候，因为那时候原本没有要养猫，然后我室友就带我去看，说看一下啦，是不是有养猫？因为我们那时候原本也没想到之后要住在一起。那真的是蛮缘分的。他就把我带去，我说好吧，就去看一下吧。我也不觉得自己会想养，因为我知道清楚地知道，就是如果就是都很一般的猫的话，没有什么特色猫，我也会觉得还好。的确。然后反正就是那时候看了一圈啊，我比较喜欢那个黄色橘猫啦，橘虎斑，我觉得橘虎斑很可爱。但橘虎斑都有人认养了那时候。然后反正我就是走来走去我就看到一些成猫，可是我怕我没有办法，因为我也没有养猫的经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去接近小动物。我这个也是第一次。我在那之前是养老鼠，反正后来就我们去一个待产室，因为那边是一个收容所，然后会有诱捕母猫回来生小孩，小孩再送去养。那我们就去母猫的生小孩的地方。然后就那时候其实已经有好几窝已经出生了，然后就反正就看了一下，哇，有一窝都是虎斑，超可爱的，而且他们超有活力，已经是可以领养的就是年纪了，就差不多是3个月过了，然后也都很有活力，很可爱这样。然后看到有一窝超级小，还有一只三花猫，超级小的，超级小一只，然后趴在那边。然后他的兄弟姐妹会在他身上爬来爬去压扁他，好可怜啊！然后妈妈是一只很漂亮的虎斑，然后我就看，我就看一下，三花猫有兴趣，然后我就看了一下它，然后发现哇，它眼睛周围怎么这么小就有黑眼圈？它上辈子一定也是读设计的，超级苦命。好可怜，有道理，擅自共鸣，然后结果是这样子，对，擅自共鸣，然后我就看着他就好喜欢他然后那个收容所的阿嬷就说这个前几天刚出生了啦，因为我记得我4月1号清明节假日去看的然后前几天刚出生，是3月29是圈圈的生日。所以他的生日是真的生日，是真的生日像我们家的是别人在路边捡到的。对，我们家其他猫除了现在最小的那只哈娜比之外，大家的生日其实也都是捡到的日子。好像其实蛮多，如果是捡来的，通常是这样子，或是推算，可能他捡到的时候几个月大，然后推算前几个月这样，然后一样是哪一天。然后反正圈圈就是这样，他是真的生日，然后那时候就好可爱但是那里的阿嬷说，因为太多人说要养猫，然后没有来领，然后猫咪长大了之后又不好送，所以他们不给人登记。
哦，就变成是真的要到不给可以领的那一天可以领的那天，你要赶快去领养，不然会被抢走。啊。但是懂了，我们每个礼拜都去看圈圈，每个礼拜好可就有空爱啊！的时候就去看他一点一滴的长大，然后还记录在手机里。哇，这样会很有感情吧？我就哇他长大了，哇，他今天会动了，然后就在那个笼子边缘里面抓看，哇，然后跟他的兄弟姐妹躺着，然后圈圈最喜欢，他很厉害，他最喜欢抱着妈妈，每次去看他的时候，他都抱着他妈妈的手，好可我想爱说哇，哦！这么黏呐、超级可爱的。嗯，然后后来就成功啊，有一次就是我记得是母亲节的那个5月的假日去带他回家，然后那个阿嬷我们一到我们就想说啊，怎么办？有点太晚了，反正就一赶到，然后那阿嬷就说哦，你们终于来了！今天那个小三花那一窝，因为圈圈的其他兄弟姐妹是一只宾士猫，一只虎斑。哦，他说宾士猫那一窝原本人家要整窝一起带走，就说有一个妹妹喜欢我们的小三花，要留给她。我说哦，还好是人还好，阿伯有拦截。对，阿嬷就说啊，每个礼拜都来看她，知道你很喜欢她，一定会带她回家啊。你再不来，我就要通知人家把她接走了。哇，真的是还好，真的是还好。然后就然后我们就因为那时候在那之前，我已经先准备了圈圈的床了，圈圈的猫砂盆，然后还有那个喝水的东西，然后就觉得啊，隔天就赶快去接它回来，这样。哇，真的是还好哎，差一点就没了。对啊，他说哦，就知道你这么喜欢，而且还没有留联络电话。我说你们又不能登记，他说是这样没错啦，就是有点紧张，怕你回来找不到他，这样就哇，圈圈也是运气好。然后就把圈圈带回家了，哇！然后一开始他就很胆小，但是他就是一回来就一直睡，还是个小宝宝。他那时候还要吃软的饲料。哎，小时候真的是猫咪，小时候真的睡超多啊，跟我一样。大家小时候应该也都睡很多啦。而且很好笑，我永远记得就是第一天那个晚上，他第一天跟我睡那晚上，因为他不习惯我房间，他就是会走来走去，然后小奶猫的声音就是是那种声音嘛，小奶猫真的超级奶超可爱。然后我就是他就是走来走去又不敢睡觉，然后也不敢让我碰他，好可爱。我想说不然碰他不太好，对啊，然后我就轻轻的用那个他的小被被把它包起来，放到我给他买的小床上，放上去，然后跟他说这边是你的床哦，然后他就是整只窝在里面都不敢动，好可爱啊。然后我就上网搜寻一下，他说第一天带猫回家最好要睡在他看得到的地方，然后不要关灯。哦，然后我就开着房间的灯，因为那时候我是住那种小套房，我就开着房间的灯，然后躺在地板上睡觉。哦，然后脚朝他的笼子，然后因为是开着灯，然后是开着灯，然后我就这样子眯眯眼偷看，然后就发现他好像很好奇我，他就走过来，就慢慢接近我的脸，但是我鼻子很痒，然后我就吸了一下，然后他就很害怕，他就赶快冲回他的床上躲啊，好可爱啊！然后隔天我就可以摸他了，他隔天就让我摸了。隔天睡醒的时候就小宝贝你在哪里？然后发现他就是窝在他的笼子里面在看我，然后就把手慢慢的伸到他面前，然后他就开始吻我，然后就开始偷偷的摸他，然后就可以摸，就是那时候就觉得哇，他有点在接纳我了。然后后来，后来最感动的是我躺在我的床上，然后他就是跳上床，然后躺在我枕头旁边跟我一起睡。哦，好可爱啊！之后就都跟我一起睡觉，然后现在长大了就不跟我一起睡，因为他觉得那是宝宝才做的事。哦，是这样子哦。还有太冷的话，他也会睡。哦。但是他是很守规矩的猫，他会睡自己的床，他觉得那是他床。但我不在家的时候，他会睡我的位置。他想你。
有可能，有而且他觉得可能我椅子是他的椅子。哦，他觉得这个人不在了，我可以霸占他的。平常他睡那张床，他椅子给我睡，要不然就是我的床我睡。我房间它有4个地方可以睡，他可以睡那个小枕头，可以睡另外我旁边的枕头，可以睡他的毛毛的床，可以睡他的篮子的床，可以睡那个航空箱，因为我航空箱都会打开让猫咪习惯，所以它被丢进去的时候它不会紧张，然后我们就可以直接提着出门。哦，好聪明哦。我想想，我家的猫都睡哪？还蛮随便的。就是它有软垫都睡。对，够软就可以，真的是就很常会找不到，是真的。然后找到的时候就你怎么睡在这？也蛮好笑的。而且太妹就是很容易就是隐藏在，如果家有什么大地色的棉被啊什么的，真的就直接真的。而且他就是小时候叫他会回，他现在都不会。叫半天他不理你。圈圈很好笑，他跟我对骂。我们也会。之前我搬到这边的时候，他会心虚，然后会很生气的骂我。心虚啊！刚搬到这边的时候，他这边偷看纸箱，就是可能那时候刚搬过来，很多纸箱，偷看纸箱，那边偷看我的电脑荧幕。我说你在干嘛？他就转过来，我说你为什么来这边？他就会喵。你不行啊，这样子。然后就跑走了。然后我又没有怎样，我又没有怎样。蛮可爱的。超级好笑，然后我们就在笑他你心虚哦。可是你的猫跟你，就是你说你们会一起睡觉，所以你们作息是差不多。对呀。我们家的猫作息跟我们相反，所以它会吵我们睡觉。我觉得它超过分的，它完全不觉得那个人类在睡觉。是怎么样？就是我跟胡桃睡觉的时候，它就是会，因为我们最近比较会让它到处乱跑，就是因为我们这里是那个透天，然后就是会，以前都会把它关在1楼，因为那个家里的长辈不喜欢它到处跑，但是我们现在不管了，我们现在都放给它到处跑。长辈接受了，就是长辈觉得算了，反正也关不住。对啊，然后就是我们在睡觉的时候，它就会直接跑来房间，它看到我们在睡觉，它就会跑到我们耳朵旁边哦，超靠腰的，直接跑到耳朵旁边，然后就喵，然后叫一次我们不理它，就会叫个3次。圈圈只有早上肚子饿的时候会这样叫我起床，或者是他想出门，我起来看他，我就会说你要干嘛？然后他也不讲，然后就走掉了。然后我就确认你还有没有活着？有听过这个说法，有听过他是以为你死掉了。好好笑哦！我希望他可以明白，他这样多试几次，我真的会过劳死哦。猫咪还真是不可理喻的生物哎。那有时候玩到很兴奋，它也是会在房间里，我要睡了，它那边冲来冲去，我就很生气，我说你要出去吗？还是你要睡觉？我们也是，我们那个半夜就会爆冲，它半夜突然有一个时刻，不知道为什么突然很有活力。应该是猫咪的兴奋期。对啊，就是固定半夜某个时刻，它就会兴奋个半小时。很可怕。对，然后就是把那种可以爬的地方全部爬一遍，那边冲来冲去。真的但圈圈听得懂下来，因为他小时候就是会一直往上跑，我就跟他说要下来，不行，下来不可以下来。他到现在还是会跳到我的柜子上，然后我就跟他说：“你给我下来哦，下来！”然后我要讲3次，就像那个捣蛋鬼别捣蛋一样，我说：“下来，下来，下来！”然后他才会下。他就会不满的喵，然后下来。我们最近，我们哈娜最近被骂的时候都会很委屈，他发出一个很委屈的声音，骂完就是骂他2句，他觉得好可爱哟，是蛮可爱的。好了，他至少知道餐桌是不能站上去的地方。还有枕头不能坐，他至少知道这2件事。那确实。对呀，我都会让他做。可我觉得他屁股脏脏。圈圈还好。对，这也是看每只猫不一样。看猫啦，因为有些猫不会整理。对，我们的就不太会自己弄。
我室友的猫就会在地板上撸它的屎。我们绕赛的时候也会耶，它真的会在地上撸哎，超可怕我那边有一个就有一条痕迹在那边。看到要拖地超恶心的。可是它的动作会很好笑啊，它就是用屁股走路，对，还用前我脚也是支撑，我亲眼看到，超级好笑。超级好笑，而且那件事整个很疯狂。就我室友那只呆妹，胖胖的那一只，它叫花花。它就是我在我们厨房那边，就是不知道在干嘛，吃东西还喝东西，然后还在猫砂盆旁边那个路口有一个猫砂盆，那边里面播沙播，然后我想说他上厕所应该上好，他就突然冲出来，然后你开始撸，然后在地上撸，对，在地上撸，然后甩一圈，他冲出来，然后到室友房间门口，然后甩一圈，然后那个屎飞出来，就一坨屎飞出来，飞在路中间，然后他就开始那边撸屁股，还是我忘记是哪一个先，是他先撸屁股还是屎先飞出来，反正有屎飞出来，然后他这边撸屁股，然后之后我就说你在干嘛，然后他就给我跑过去椅子那边撸鞋子那边，然后撸鞋子旁边的地板，好荒谬啊！然后我说花花你在干嘛？然后我室友就说怎么了？他就从床上跳起来，怎么？然后开门，我说花花冲过去，然后转了一圈，然后屎飞出来，那边撸屁股，华丽转身，然后那个屎直接飞出来，陨石陨石天女散花，天哪，这超可怕！然后我到处跟所有的朋友说，这真的是此生最难忘的画面之一，太荒唐了。哇，我们的猫我们的猫很常在吐，因为我不知道正不正常，跑来跑去的。对它太兴奋，然后它吃东西有时候又很急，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以前有流浪过，还是它就真的只是坏习惯。反正它很爱跑，然后又会吃很急，然后我觉得跟流浪过有关系。你说什么？我觉得跟流浪过有关系，因为我室友的有一只也是流浪了大概5年吧，然后他才捡到它，然后他都是会到吃饭时间就很在意碗里没有东西，然后会一直去提醒人类装饭，然后又是吃很多吃很快这样。但我们的是应该没有流浪很久，因为它很小就被捡到了，但我也不知道。那应该是个性了。我们家有一只猫，就是大家的都要吃。礼物降落谢谢礼物，感谢 Zelo 的降落，感谢 Zelo，太感谢了，是我们的女神，真的，我们那个最完美的狸猫，这是我们那个新世界的希望，没有错，我们 VTuber 之光。趁这个机会介绍一下你自己呀！不过这好像是我的台，好像我应该先介绍我自己。对呀，大家好，礼物的观众朋友，你们好，我是陈火蛇啊。我其实虽然最近台语讲比较少，但是我的特色是我很爱台语。我是火鸡猎榜罗喝醋边。那如果喜欢看台语相关的内容，或是喜欢看宝箱怪乱讲话的话，可以看我的频道。我们现在这个节目叫做闹可怜 Now Calling， 就是我会打给一个可能熟可能不熟的人，然后跟他聊天。就是这样一个荒唐的节目。那我们就很不熟。对啊，我们很不熟。我们2小时前刚成为 Steam 好友。我本来想说要不要再晚一点，再晚一点加好友，制造一个娱乐效果嘛。对，但我怕我忘记。没关系啊，大不了就是真的开播啊！开播的时候就那个来宾在哪里？他还没加我 Steam 好友啦。我觉得其实蛮好，我本来其实也有在期待发展成这样子，但是居然没有，那也没办法。我还是个虽然拖，但还是个知道什么时候该做什么事的人。好，这个基本的那个 VTuber 职业道德还是有在遵守的。那肯定的，大家安安。大家安安，你有什么要趁机宣传的吗？我是吉彩天慧，对你还没介绍，对不起。游戏精灵。我要宣传一件很重要的事情。你说。我的美貌，好没了。谢谢吉彩天会跟大家分享她的美貌。对，为什么问号我？
他有美貌，我没有眉毛。天哪，这都可以。可以吧？你有眉毛啊，你也有美貌啊。我自己有画啊。你看，礼物都被你美到了。哎，那是肯定的，我们互相吸引，我爱着他。哦，你们是替身使者互相吸引，还是你们是磁铁互相吸引？有可能是因为我国小的时候是木工社还有陶艺社的学生，所以我爱上了这个会木工又会陶艺的狸猫。哦，陶艺的话，我只会那个造式陶艺的部分。不要这样好吗？没有啦，我不会啦，喂，我只会造式啦，不会陶艺啦。哇，你明明就会讲台语嘛！我不会讲台语啊。啊，你头拄仔唔得讲一句台语？你听唔到啊？你们看，我就是很喜欢台语，喜欢到出现幻听了。虽然很离题，但这确实是一个方法。就是我听过一种神奇的练习台语秘技，就是如果你身边的朋友都不会讲的话，你就偷听他们讲话的同时，把它默默翻成台语。翻不出来的时候，就去查一下怎么翻。我觉得可以参考看看。哦，是个很神奇的方法。好像是对啊，我不知道有人学英文这样学的吗？好像也是有，好像有是可以，那应该是可以。我跟你们说我练习英文的方法，你说说看。就是我会在走去补习班的路上，一直用英文自言自语。自言自语也是个方法，没错。我就是用英文，比如说我现在就是用英文模式，表演一下，然后完全不管那个，我不知道怎么讲，我完全不管。I don't give a I don't give a fuck. What am I doing, or what am I saying, or the grammar exactly or not? Okay. Wow. We are very international. We can actually very international, very perfect. Stream. Yeah, I'm a perfect woman. 哇，原来我们天会是EN 组的。我是。哇。I don't fucking care. I don't fucking care. 我觉得会红其实。怎样？就是走这个怎么说呢？情绪比较强烈，但是人家说，你不是游戏精灵吗？游戏怎么打到的赖 ？I don't fucking care. Shut the fuck up. 可以耶。我觉得很有市场啊，大家不都喜欢看这种就是很凶的啊？你们就只是喜欢人家疯掉，然后在那边说你气质哦，你哪里气质？大家都是被你逼疯的，都是被你逼疯，被你们逼疯的。你看，大家多开心，马上就有人说好了，他好了，他好了，真的，确实，我也喜欢看疯疯的人。你们啊，糟糕的是你们这些人啊！请用英文骂我，救命啊！怎么好像没有人开过英文骂倒台啊？英国好像有个叫什么 tar 什么 tar 的脏话，骂人家智障的。retard 吗？对 ，retard。哇，其实我要用英文骂人也是蛮可以试试看的嘛。You idiot！ 英文不带脏字骂人啊。这要想一下我有时候会在脑袋里跟自己用英文吵架。Why would you do that? I need to relax. Why? 为什么跟自己吵架是 relax 吗 ？Yeah. Okay. Yeah, I still I relax my spirit through where I fighting myself. Okay. Badly. 这还真是特别的方式。就是你要释放那个压力，然后就会很
很放松。你也可以跟猫咪吵架，我觉得也蛮舒压的。不要，它会难过。哦，我家的不会，它会很热血的参战。它其实很黏我，我有时候会回北部1-2天再回来，然后回家它就会骂我。好可爱啊！你为什么这么久才回来？你跑去哪里了？生气。我感觉我家的猫好像不会特别香，可能我也是有离开比较久，但是就有其中一个人在家就因为还是会有人喂它吃饭，所以好像就不在乎。对呀、我觉得他是那个得到的爱太多了，没差这一点。你就回家说哦，你有想我吗？然后他就说 Who the fuck is you？ 对，他就冷眼看我一眼，呵，是哦，回来了，还知道要回来。晚安，晚安，安龙，希望你做个好梦。拜拜，奶奶，真的也太 international。我确实有想要。你先。对 ，international 这一点，我确实一直很想要试试看，找不同国家的人联动看看呢。我也是。其实我想当 ENVTuber， 但我英文太菜了。不会啊，我觉得还蛮 understandable 的。就是语速。哦，对，他们语速好像都比较快，对不对？嗯。没关系，欲速则不达。听的口语不多啦，如果我听，对不对？我要逼自己看 ENVTuber。对，我就觉得你就多看 ENVTuber 好像就可以练到。还是我们应该抱团呢？就是不要单独去找，我们可能就是比如说2-3个台 V， 然后去找2-3个某个背景的 V 这样子。可以先从 Malaysia 开始啊。哦，好像也可以。好，我们有机会再来研究。因为有些台 V 好像日文好就会找日 V。对，但是我不会。好像对比较常看到，好像就找日 V 嘛，或是那个其他有用中文的地方的也会有。但是英语的好像比较少看到耶，至少我比较少看到。对啦。有人说你英文歌唱得很好听。谢谢。其实我练英文歌是我本来没有特别练。他说他是英文歌士，大家听到了吗？不是啦。哦，不是哦，他是英文博士，大家听到了吗？乱讲，是我英文歌，在我高中的时候才开始练英文歌。真的哦？对啊，我要为了唱歌唱比赛，然后我就唱了《冰雪奇缘》的歌。我们是因为我们学校比较要求比较啰嗦，我们国小的时候就在要求我们什么英文歌唱比赛。哦，英语歌唱比赛。对，那个时候就被迫练了一些。但是我是要参加单人的那种类似学校内版的超级星光大道。单人哦。哦，我刚刚讲的是班级的，单人的感觉压力很大。班级一定有，就是因为我前面有说，我是真的一个很喜欢表演的人。我甚至原本会想去读表演相关科系，舞台剧什么的，但是因为我家乡那边没有这样的科系，要跨县市读，我妈妈不让我跨县市。上大学之后，我也没有想到我可以去读，所以我也没有读。哦，而且现在读的科系是我很受用啦，毕竟我是 VTuber 嘛，但是没有到真的很有热情。哇，我想想，我虽然没有读过表演艺术的科系，但是我大学的时候有乱选课，去选了表演艺术系的课，还蛮有趣的。我还记得那个课叫做什么创造性戏剧嘛，它就是我也不知道这样讲对不对，但它在那个你去表演的过程中，你是有加上一些自己的
它就是不一定要照着剧本走，它有时候有点像集体创作。就是你要跟那个你的想法，然后互相激荡，可能有一点变成一个共同创作。对对对，然后有时候也就是至少在那堂课学到的是，我们那个表演重点是给参与表演的人，重点不是给观众，所以就是你不太需要顾虑观众看什么，它重要的是大家在共同创作的过程中，表演者得到什么。我觉得那个蛮特别的，让我印象深刻。但我也只上过那个，但那很有趣。对呀，我觉得虽然我大学的时候犯的错蛮多的，一些选择没有选好，但是我觉得我去乱选一些其他系的课，这件事情是蛮好玩的。大学就是要趁机多多去接触其他东西。真的，而且那时候学校的课，你真的你去选，你又不用多付钱啊！你以后出社会，你要再去上课，那个都要缴很多钱。真的，真的。但我现在要多付钱，学分费啊！我想想，没办法，不同阶段不一样啊。对啦，没有啊，就是前面没有我没有去克服自己对学校的代谢能力。我其实也有延毕1年。我也是，反正就是有一些选择没有选对，但反正没关系啦。那样年轻人的1年其实没有很值钱，所以没差那么多。这样吗？或者换一个角度啊，就是现在后悔也来不及了，那就不要想那么多吧。然后真的现在后悔来不及了，不如把现在能做的事情做好，就好好读完这样。对啊，后悔那个以前的选择已经没有用了，不如把现在想做的事做好。我还有另外一个选择。你说成为那个大小姐，搜刮大家的鲜血与民脂民膏，就可以快乐的活下去。当 VTuber。我小时候的梦想是当偶像。那差不多啊，当偶像，当实况主，当歌手，然后当绘师，然后我就当 VTuber 了。我有时候还想说，怎么那么多想做的事情啊？当 VTuber 都做到了，不想做也不行。怎么那么多事情我都不想做啊？我怎么这些事情其实我都可以自己做，但我好想要长大之后想要的不是那些事情，想要的不是那些梦想，想要的是钱。我好想要有钱，然后大家来帮我做那些事情哦。这时候是不是可以 Q 给我钱？给我钱，好让我能更快拥有这一切。会不会被版权炮？不会啦，清唱还是你要放音乐？清唱，我唱的没那么好听，应该是没差。我真的好爱这首，我也好喜欢哦。是朱之朱老师朱老师好。这个好像还不能讲，我跟朱之朱老师的恩怨情仇没有啦。有恩怨情仇？没有啦，只有恩。朱之老师对我有恩，但是这个我们过一阵子就会讲了，就是那个之后的秘密计划还没有公开，连我都不知道。但是说到这个，我们有一个秘密，你知道齁？我们还有一个秘密计划，也还没有跟大家讲。什么？你好像有跟我同意了，但是我吗？你是不知道我在讲什么？什么？没有啦，就是那个，因为我之后会变成人形，然后那个时候会有一个比较特别的直播。我知道了。对，我要压榨吉彩天会，到时候大家可以看我怎么压榨他，好可怜啊！我眨左眼2次就帮我报警。大家仔细看啊！大家以后每次看吉彩天会台，就仔细看他的左眼啊！完了啊！这样算几次啊？等一下，你的左眼是你的左边，所以是观众的右边。左眼，用来忘记你。右眼，我的左眼用来记住你，我右眼用来忘记你。是说我也可以眨眼我没有好好注意过这件事情。我的眼睛真可爱哦。
榨橄榄油用什么千惠汁？不要，听起来很不妙哎、好，听起来不要把我很痛放到哦，压缩机上压，不要把我好痛放在那个油压机上压。好可怕，好可怕，听起来血肉模糊。血肉果汁机，哇，太 rock 了，也不是说 rock，太 metal 了。那你累了吗？我们有代言运动饮料吗？没有，没有，我只是想说，那如果你就是很累，累了，那就是累了。我们就可以休息。如果你还不累，我们可以继续讲。有人不停歇。观众没办法，观众没办法3天塞。关台歌能唱关闭太阳吗？有点硬。代言运动饮料。对啊，我也好想接接看业配哦。我跟你们说，就是我在想，因为我最近买了一个牌子的袜子，然后真觉得哇超好穿的，我好想去写信跟他说我想代言他们家的袜子，就是真的有机会吧。哇，超好穿的。他们的东西都是哇怎么样。哦，真的吗？你说他们就真的是哇怎样。对，他们的宣传文案都是哇怎么样。好可爱啊！我觉得可以啊，幸福要靠自己争取，写个信，大不了被拒绝而已。好啊，有写有机会，好期待哦！看他能不能就是有其他的合作方式。好想看 VTuber 卖袜子，这我还真没看过。卖原味的，喂，我知道，原味就是那个没有人穿过，刚买回来那个就是原味。对啊，如果是有人穿过，那就是天惠口味、火蛇口味的袜子。火蛇口味没有人要吧？难讲哦，虽然有些人是异形控啊。异形控吗？好吧，我是不是应该要那个袜子上烧一个洞，那样看起来比较像你穿过？对，就是我哪里能穿，我也只能套在蜡烛上，好吗？对耶，你没有脚。好色情啊！变成人之后，白灵刷火蛇口味。喂，对啊，没有脚只能套蜡烛上，蜡烛是什么？蜡烛袜子哦，蜡烛哦。不要套舌头上来，感觉很不舒服。这样我就没办法吃东西。好好笑，我女朋友现在在催我。啊？我圈圈啊。哦，她是你女朋友？是我女朋友。你们已经进展到这样的关系了吗？蜡烛。不要再蜡烛了。套在舌头上是另一个菜单。那个应该比较贵哦。你看我们的聊天室怎么这么危险？好色情哦，你们。对啊，都是我的观众带坏我。是这样吗？对呀，我平常形象都很优良吧？你看我们认识这么久了，长达2小时20分钟。对啊，很优良。很优良。你等下眨2下左眼。完了，没有，我没有绑架他。等不及把袜子套准备泡丝袜奶茶 ，Oh my god！ 对耶，不是这样哎，丝袜奶茶不是这样哎，那是另一个菜单。那袜子就来了。这个人上次说那个啦，想要叫我的前上司开发出尾韵有拖鞋味的咖啡，要不要喝喝看？如果我们做得出来的话。是拖鞋原本的味道，还是有搅拌之后？我也不知道，而且搅拌也要看是谁的。如果是火蛇的，应该就没有人要。我其实不太喜欢脚。我是不喜欢人家把脚放在我身上，或是靠近我脚掌的部分。猫的嘞？我觉得这样，猫咪的就轻轻。猫可以。猫咪的我可以吃到嘴巴里。猫咪的脚可以当鸡腿那样啃下去没有问题。我会偷偷
把他的，我会把圈圈的脚掌塞，就是我就会偷偷靠近他脚掌，然后啊，我会把他脚掌含住，然后他就很紧张，然后我就一直想戳住。我不行，因为我会觉得他踩过猫砂，我就不行了。哦，他会洗啊，他就很常洗手。啊，对耶，那倒是。然后我就会想说，他的舌头也舔过他的屁股，所以我又不行了。哦，我是不是其实不适合养猫啊？我的脸嘞，他超级爱舔我的脸，他会舔到，他会忘记他的舌头上有倒刺，然后舔到我的脸变红。哦，好可怕啊！他直接帮你去角质。对啊，我跟朋友说，哦，他直接帮我去黑头，然后我朋友说听起来怎么怪怪的，听起来有点有吗？他都吃进去了吗？不知道。你不要再咬这个电线了。什么？他还咬电线？只有这种线，就是一般的线不是那种光滑的吗？对。然后我的键盘的线是那种外面有一层布，就是网子织成的那种，他喜欢那个编织的那一种。他喜欢那个口感，他会一直舔它，舔到我不知道，他可能觉得很舒服。哦，我家的猫以前也会咬电线耶，但是因为我真的很怕它把它咬到短路，它就会被电到，所以我都会阻止它。现在知道不能咬了，我有一直阻止它。没办法。圈圈要不要跟大家打招呼？它可能或是因为那个口感不一样，它不知道那个是不能咬的，它还要知道一下。对，他觉得那个口感很特别，舔起来很舒服，他会一直舔。哎，那就只好给他一点时间。对呀。我可以问一个很失礼的问题吗？我知道那个不是插头，但是所以那是什么？天线啊。哦，那是天线啊。不好意思 ，excuse me， 我们认识2个小时了。至少我有礼貌的问。啊，天线外面包那一圈那个看起来软软的是什么？保护套。就是软软的，可爱用的。不行，你问我干嘛？你要问我爸爸。哦。他就会说看起来很可爱啊。这个天线怎么感觉跟那个天线宝宝是同款的？可能就是吧。所以如果其中一边坏掉，另一边还可以用，这样子。有时候会只带一个。哦，这样子吗？带中央吗？不是。不是。会坏掉吗？还没坏过，但有时候会接触不良，毕竟这个时代的网络好诡异哦。对啊，网络上奇怪的东西，网络上有一堆奇怪的东西，真的就是不纯粹。我要提醒我自己是一个纯粹的灵魂。难怪会说电波要对到。对啊，我真的是，我跟大家说，就是我天线其实蛮有用的。真的，你可以把它拿来当某种雷达嘛，找寻同号用的。我会知道人家现在在干嘛。真的，我现在在干嘛？你在抠手指吗？差不多，我在抓头，应该差不多吧。那应该没有啦，因为我以为你会说什么我在开台，我在联动之类的。有一次是像跟我朋友他们正准备拿起水杯，我就说你要喝水吗？然后他们就你怎么知道？但其实都是刚刚好，我也不知道。我最近收到的指引是要相信我的直觉。我的直觉越来越强了。那你可以买乐透吗？不能这样用。不行。好吧。也是啦，可以的话就不会在这里了。大概就没有空来乘火蛇的台了。不是啦，就乘火蛇这个小贱民没有人需要。不要乱讲。反正重点是，其实我觉得如果我真的到最后，我不知道真的有努力的把天会做起来的话，我会想带我的所有的朋友们一起起来。这也有点难，毕竟现在大家都是看企业式啊，
人家说，毕竟有些人扶不起来，比如说陈火蛇，还以为是这样。哎呀，不是，是因为现在主流是被占据的。的确。虽然我比较早进场，但是粉丝就是一代又换一代，可能那时候之前的粉丝现在大部分都不在，或者不看 VTuber 了之类的。的确。这个就等着你把我带起来啦。谢谢天慧前辈，谢谢大伟 VTuber 集彩天慧前辈。我真的好想要有钱了，我就一直砸广告，我就一直就是深咖做一堆 cover， 然后去跟很多很厉害的企业势头合作，然后剪很多精华，然后我就变成大伟 VTuber。你们知道其实这是一件简单的事情吗？你说只要有钱就很简单。对呀，对呀，因为我知道我自己算是有想法，或是也可以算是有才华的人。的确，只是我被我自己卡住了。就是钱不够会导致你时间不够，你就做不出你想做的东西，很痛苦。底层人民，其实我们才是底层人民啦。就是啊。各位大哥大姐，听我讲几句话，给我钱，好让我能不用再当 VTuber。没有，我好想要奴役大家，就是拿那个鞭子在手上鞭打，啪啪，然后跟观众们说：“快去赚钱给我花。那个听起来用鞭子打人这件事本身就可以收钱。哦，是这样吗？是吧？你随便问一下。但是我就办一个线下见面会，就是我就是用那种跟阿斗一样，就是那种布帘把自己罩起来，然后手上就手伸出去，然后拿着一个鞭子，还是你就然后穿一件 T 恤，大家就坐在地板上，然后我就这样一路边过去，然后好爽啊，好爽啊！大家都就是趴在地板上屁屁跳高，然后那边边。哇！还是你就把现在这个皮实体化变成布偶装。God damn！ 布偶装打人。可是其实我是一个很容易中暑的人。我也是可能没有办法，就是不知道为什么很容易中暑。我应该也是没办法穿这种。我光是那个之前女装的时候戴假发，就是快死掉。我最近又戴发箍的时候，会觉得好像头很痛。为什么？压到血管。也是因为容易中暑嘛。血管吧。我也感觉我的血管不太好，我只要天气变冷，我就直接头痛，蛮容易的。我还好。那你这样会不会中风啊？对啊，我常常觉得很危险，快中风。然后我又吃太胖，那你就会变成成风蛇。哇，真的耶，我已经很疯了啦，已经差不多了。谢谢你的鞭子，要开始努力赚钱。God damn！ 太棒了！天哪，人家说话这一台怎么元素越来越多啦？这是那个大伟 VTuber 虏获人心的秘诀。你以为是什么糖果与鞭子？没有，就只有鞭子。鞭子还抽你们钱，太棒了！有时候真的好希望其他人帮我做我想做的事情就是我只要直播就好了。我只要直播，一直直播，然后就有人帮我剪片，就有人帮我想企划，就有人帮我说，你那个美术我这边你觉得怎么样？帮你处理好，还是你要找时间跟那个会师开会这样，然后帮我赚钱。如果还是再呼吁一次好了，就是如果有天慧的观众朋友觉得还有哪些段落还不错的话，可以标一下时间轴。真的，不然我真的不知道哪里可以剪一下。我也要剪。如果你不嫌弃的话，你可以叫我剪。我不想让我的朋友们免费做事。那你可以叫我剪，然后给我剪。不是我现在没有办法支撑。好，没关系，就是我可能只能1-2支影片这样。没关系，反正如果有需要，我们还是可以之后再讨论。
没有啊，也不一定啊。就是如果有观众有贴段落，我自己也很想剪的话，就是也不一定要是委托的方式。这么好，因为昨天我刚好跟我一个也在当剪辑师的朋友，然后我跟他聊天，他说：“哎呀，你就找人家剪片啊。”我说：“可是我就说我真的找不到剪有什么片段可以剪。”他说：“哎，就找一个剪辑师啊，叫他自己选片段。”我说：“可是这样很浪费时间。”我说：“这样很浪费时间啊。”然后他就说：“你就找一个便宜的啊。”我说：“我为什么要让人家做这种我自己都不想做的事情？就是你至少钱要给到位啊，不然人家就是这么忙，然后又吃土，然后他自己也是剪辑师，他说我想要你跟我老板说这句话。”对，说这也太没良心了吧。但是对啊，因为我之前也有打工，然后打工之后其中一个心得就是上面的人是真的没良心真的就是没有在管真的能压榨尽量压榨。我也好想当看上面的人我没有办法当上面的，虽然可能不知道，我觉得我对大家都挺好的。我是觉得不错。其实我必须转变成这种模式，我才可以赚大钱。你说你要变得适当的有点，也不是说适当，我就是压榨你，压榨到死的。不过说到这个，我其实也最近蛮犹豫，就是你知道很多东西你可以自己做，但是如果你愿意委托会轻松一点。我一直有在想到底哪些东西可以委托。像我就是读多媒体的嘛，我可以自己做 PV，我可以自己画图，然后我的嗓音又还不错，还可以稍微学个唱歌。你就会想说，还是自己全部做一做好了啦，不要委托了。就是这些东西我自己做就免费。的确。但是委托的话品质就好，然后那个对方可能又会帮我宣传，可是我又没有那么多钱，还是好烦哦。是就还是蛮困难的。就我也是我觉得这都只是过程，我可能等我大学毕业就好一点了吧。说不定比较有钱的时候会比较不那么害怕花出去。对啊，可以做更多。对啊，我现在都月光，有时候真的是会觉得，我也是啦，就是虽然我会接委托赚钱，但是有时候委托别人之后就又没钱了。可是对啊，霸道总裁就都压榨到自己啊，真的是对自己霸道。对，跟自己说，女人去剪片。我不知道哪里可以剪，可是你就是要剪，你知道这些东西可以带给你那些流量，可是我真的不知道哪里可以剪，然后再躲在棉被里哭，好可怜。我也是烦恼了很久啊，就是会觉得有时候钱分人家赚，然后你省下更多时间，好像反而有时候可以赚更多，但是又不一定。就是因为那个不一定，就会很头痛。但是至少休息到了。真的耶，休息是我最喜欢的事情。梦想中的工作就是不用工作。就是因为我很常就是会在不知不觉中把自己压榨到那种，有点可能身心灵压榨到一个不是工作狂，我会让自己的肉体放松，但我的身心灵会因为一些困扰着我的事情觉得有压力，然后我就会爆炸。但是我身体怎么休息都不够。原来是这样。如果我在那种很混乱的情况下，我也没有办法做好我的工作，所以我真的很常休息。我也觉得我最近很需要学习怎么休息。我都会跟我朋友说你要休息。我最近会感觉到，我有听说一些接案仔也会有类似的状况，但可能不是所有接案仔，但反正就是因为接案仔有时候没接到案的话，那个月就会收入比较少，所以就像猫咪，有时候如果是流浪猫，它有几餐吃不到饭，所以它有食物的时候就会狂吃，就是这种感觉，所以就会看到案，就是就算有点负荷不了，还是会想要硬接下来，然后就会硬接不下。
确实，对，辛苦了啦，辛苦。不会啦，不辛苦，只要大家多抖一点，我就会少接一点。对，所以我算是一种猫咪。说的真好。既然有人说我是一种猫咪的话，哈哈，我现在是猫蛇。啊，好可爱哦！真的吗？我自己是觉得不堪入目啦，但是你喜欢就好。可爱啊！谢谢谢谢，有猫赢一半。对，有猫赢一半。我是恶魔猫男。但他们也说很可爱。今晚的噩梦。对，你今晚的噩梦，等下去睡觉就会梦到一个猫蛇。我是你们今晚的美梦。大家各凭本事哦，到底是梦到美梦还是梦到我的舌头有倒刺吗？我不知道，但我的牙齿看起来蛮刺的。你的倒刺都长在嘴巴上。对对，都在上面，非常的可怕。还好啦，蛮可爱的啦。真的吗？但确实我的舌头是蛮怕烫的，所以确实是猫舌没有错。哦，说到剪辑，怎么样？你觉得我剪得不太好，要来指教一下？不是啊，就是明明就很缺剪辑师。你说你啊，还是全世界？全部的人。我觉得也要看你的标准，就大家通常说啊，我要找剪辑师，我要找剪辑师。可是因为不同价位，就是那个效果会不一样啊。因为有些人是真的拿来吃饭这样，然后也是真的有做的很精致。那个会差。然后还有人跟我说，还是田慧，你去帮人家剪精华哦？我去帮人家剪精华吗？我连自己的精华我都找不到了。我觉得感觉不一样啊，而且像我接精华，我从来不接5走的，我只接有给时间走的，就变成我不用自己找段落了。对呀，我觉得那个自己找段落跟那个把它剪出来是2件事。找段落其实蛮困难。大家到底是怎么找到的？我觉得找自己的真的好难哦。但是我上次找我最简单的找法就是找那个屎尿屁，就是大家秀是最爱看这种讲话讲比较超过的那个就把它剪下来。反正大家因为看秀词的时候比较需要那种快速的刺激感嘛，所以我会感觉那个比较适合。好像也是哦。对，也许可以往这个方向试试看。还有一个最简单的啦，就是有时候讲了什么话之后，观众可能在聊天室就会说啊，这段要剪，这段要剪，那个就可以注意一下。我观众已经很久没说这种话了。那就是太精彩了，挑不出来。啊！你怎么这么会讲话？对啊，这个是我的本体，也只有这个舌头最明显的，3寸不烂之舌还是可以的啦。那是肯定的。对。毕竟是火蛇嘛。对啊，虽然我本来想要走这个很火爆的形象，但是好像也还好。哦。所以只剩下蛇了，已经没有火了。蛇。毕竟今年是蛇年吗？对啊。哇，是我的年呢。你撒娇一下叫观众剪，好像有人会剪。我吗？都可以吧。我不会撒娇，我们一起撒娇。好。帮我剪精华，拜托拜托。委托我剪精华，拜托拜托拜托啦！拜托拜托，你们委托火蛇剪我的精华，你帮到2个 VTuber，真的拜托拜托。我觉得这方式很棒哦。拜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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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去挑集彩天会的精彩段落，我们就可以拜托拜托，你的一份力量可以拯救2个人。一个有钱吃饭，一个有流量。没错，大家都会变快乐，这样对大家都好。那个钱啊是身外之物，你们就把它交给我们吧，需要的人吧。因为我们有更伟大的梦想。不能这样讲吧？因为我们有
可以浪费钱的地方。更不能这样讲吧？有漫才的感觉了，突然有了。啊！连续吐槽，不然要怎么说嘛？我想想，我即兴很烂哎。要怎么说？就直接叫大家给我们钱，不要讲那么多。就是这样，嘘，给我钱。对，就是那个宝贝，钱来就好，钱来就好。唱那个来财啊！哦，不要，我不会。我知道你很爱，你可是复制文女王哎。他叫什么蓝老哦？我不会，我是真的不会。我们这的被老宅，脖子上喜欢挂玉牌，香炉供台上摆，长大才开白黄牌。前程拜3拜，钱包里多几百。然后还会这样，来财，来财，酷吧？我觉得脑袋里面只被那个那叫什么大海降大海，我被那个洗烂了，所以我现在只想得到那个。我真的是不知道，因为我很想剪一个精华，就是我很想剪那种就是可以随时被卡掉，然后后面会变成 Super Idol 的时候。我也很想我一直很想剪看那种。我一直找不到。你讲一个，你有讲到输的就可以啦。Idol 所以我们现在就可以。对啊，我们现在直接讲一个，然后我们因为其实我虽然没有明讲，但是基本上每一集的那我柯林我都会尽量想办法去剪精华出来。那我们这一集就有着落了。就是我们就是都想要讲 Super Idol 的校友嘛，然后我们就我讲的时候马上切，然后你讲的时候就切，没有，到时候剪。那我们等一下，我们应该是要有个什么自然的对话，然后讲到书嘛。我知道，我们可以假装。我刚刚就够自然啦，反正可以乱剪。这样就可以了。你说我们直接从前面找一个有的，去头去尾，然后啪，然后就变成剪得自然啊。还是我们把它搞得很像火蛇会做的事，就是我们就演给那个 Shorts 观众看，我们就说什么，就是火蛇小教室教你一个俗语这样子，我们来演一下。教你一个俗，太快了。idol 好可以啊，是可以，好像不错。像我本来想的是什么苏人苏丁。树顶的拍看面那个书就可以接。太慢了啦，太慢了，那节奏太慢，毕竟是 short 嘛。直接讲到俗语就直接进去。来教大家一个台语Super Idol 的笑容。好，没问题。然后字幕打的是俗谚。什么意思？你是说俗谚，然后其实歌词就已经来了？就是那个字幕打，今天教大家一个台语的俗谚，然后讲到俗的时候直接切成 Super Idol 的笑，但是大家还是知道你会不会想要讲俗谚啊？有道理，没关系，我们秀一次好剪，我们现在有东西可以剪，好剪，我也要，好剪，什么东西？我的我弄到我的尾巴，它现在是小尾巴。好了。小尾巴，他等一下来告我了，我就红了。我也有小尾巴。你有小尾巴哦？看哪里啊？你说那个绿色那一条吗？我的腰带。原来是腰带啊！突然发现，会不会其实我是一种科技兽娘？因为我有那个，头上有那个，然后又有一个尾巴。头上那算猫耳吗？也可以啊，我现在是异世界兽娘，差不多了。我们其实都是兽娘，我们是兽娘组合，可以出道，太棒了。那我们其实也聊蛮久的，还是我们就准备来休息啦。
什么意思？我要被绑架了吗？我在想我能多久不理你，但我觉得你突然变好大只，好笑啊！哦，我以为是很可怕，原来是很好笑啊。OK，好吧。我想大家追台也追到累了吧？应该吧，有些人可能还要工作，很可怜。累了吧？还要工作吗？真辛苦。对呀、要工作才能赚钱养我们啊。我霸占了你的画面。没关系，我相信大家一定很喜欢，主要是不喜欢也没办法。好恐怖啊！我要吸他们的脑袋，这样我就是最聪明的。哦，太棒了，这就是那个嘛，民脂民膏。我突然想到冷笑话了啦，就是那个之前有买，就是因为我前阵子蛮喜欢吃巧克力的，然后有买那个明治巧克力，但我在吃之前我没有把它拆开，所以明治未开。这很有深度，我非常的喜欢。太棒了，这是今天的那个让大家回去慢慢思考的金句。大家那个晚上睡得着觉的时候，就可以想这个，你就会睡不着。明治未开，明治未开，太棒了！我今天想到的笑话都有讲出来了，今天真是美好的一天。那如果明治换了一个包装纸，叫明治维新吗？对，乱讲乱讲。那如果你买了2个明治之后再买一个，三明治。谢谢大家。谢谢大家下台一鞠躬，大家拜拜。我想我们现在趁现在关台，应该是个明智的决定。没有错。耶！谢谢大家，谢谢大家今天来。哦，我们下次见。我们太有默契了吧？真的。下次我们见。可是那个科技兽娘团，当然是有默契的。谢谢大家。拜拜。拜拜。看你们今天很热，讲整整笑话。真的真是贴心呐、好，我要无情切断直播了，那就大家。